早已听闻四大世家名震天下，北方超凡势力以上阳家为尊，我当然是想要领教一下。白先生，你确定？这可是上阳家。你们退下吧，离此地远一些。上阳八盯着远处的林白，沉默片刻后，摆开一个古朴的起手式。上阳世家，上阳八，请赐教。卧槽，上阳世家的出手了！我在帝都生活了这么久，第一次看见上阳世家的人，今天这趟出来的值了。那条白蛇也不简单，口吐人言，要么是身负妖王传承，要么曾经就是妖王。东大陆最强的武道家要出手了。今天，西大陆那些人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武道家。上阳八猛地跃出，朝林白扑过来。上阳九真功第3针开。林白猛地发力，轰然跃起，巨大的蛇尾甩向上阳八。上阳八金色真气凝聚成一个巨大的金色手掌，金色的真气巨掌与林白的白色巨尾猛烈对撞，冲击波向四周扩散，将地面的尘土碎石猛地掀起。林白巨大的身躯重重砸在地面，激起漫天烟尘。上阳八则借力向后一个空翻，稳稳落回地面。就这，有点东西，但不多。刮痧呢？靠，这防御力不科学。不过我也只用了3成的实力，看来要严肃对待了。道友这肉身强度，着实让我等人族羡慕啊。不过接下来我可就要认真了。上阳9针第6针。上阳八周身金光暴涨，真气形成一个高约30米的金色巨人虚影，瞬间出现在林白身侧，金色光掌狠狠朝林白拍下。林白侧身闪过，舞动蛇躯与金光巨人展开硬碰硬的肉搏，每一次碰撞都爆发出震耳欲聋的巨响和冲击波。上阳八再一次猛烈对撞后借力远遁，金光巨人虚影微微波动，他悬浮在半空。道友真让我意外啊，居然可以和解锁2/3能力的我对战这么久。要知道我真的好久没有使用过全力了。不过看你的样子，显然也没有使出全力吧？这比让你装的，再来。比我开大是吧？上阳9针全开。这是哪？我的床呢？我的手，我的脚呢？林白的耳边传来歌声，将他的目光吸引过去。只见女子背对着他，站在打开的衣柜前，身上仅仅穿着一件极其清凉的蕾丝吊带睡裙。更让林白蛇躯一震的是，它里面似乎真空上阵。女子浑然不觉，哼着歌拿到了盒子，随意的转身。睡裙的正面同样清凉，领口开得很低，晃动的幅度让林白感觉自己的蛇性子都要打结了。看清女子的面容之后，林白的蛇瞳瞪得更大了。林若雪，居然是林若雪，老子成了林若雪的宠物了。嗨，小家伙们，睡醒啦，准备上劲歌，待会奖励你们好吃的。非礼勿视，非礼勿视，这还是我大学里清纯校花吗？私下里居然这么开放，这睡裙是认真的吗？布料省得令人发指啊喂！还有这真空操作，造孽！不对，我现在是蛇，看看应该不过分吧？嘿嘿。林若雪开始直播，她提起2个透明玻璃箱放到摄像头前，向网友介绍。哈哈，不会的啦，小白是公的，小青是母的。好了，现在要给2个小家伙开饭了。林若雪拿出镊子，从旁边小冰箱冷冻室夹出2只冷冻的红彤彤的小白鼠幼崽尸体，将小白鼠分别放进2个箱子。林若雪，把这恶心的东西拿开！爷刚经历了重生加目睹女神换衣的双重暴击，你居然让我吃这个？我要吃螺蛳粉、炸鸡、红烧肉、快乐水，可恶啊！咦，小白你怎么不吃呀？应该饿很久了呀。乖小白，快吃了，吃了就能睡觉长高高了。走开啊，莫挨老子！这玩意儿没毛还红皮，看着就倒胃口。好吧好吧，可能还不适应，我们先不管它。哎，老同学，真没想到再见面是这种情形。确实比大学时更有料了。好饿，看着那个红皮耗子，怎么感觉有点香了？不，林白，你的尊严呢？可是真的好饿。妙啊，至少没尝出味道。林白脑海中响起冰冷的机械声。获取灵气10点，系统已激活。系统初始化完毕，正在加载，加载完毕，正在读取玩家信息。昵称林白，种族王蛇，品阶1级，凡级下品。技能缠绕绞杀 LV1，气味感知 LV1。天赋洞悉，灵气100%，宝石度10%。系统爸爸，你老人家终于来了。我就知道天不亡我，快告诉我怎么变回人，或者至少让我说话。对于林白的询问，系统没有任何回应。行吧，有总比没有强。吃东西得灵气升级，懂了。宝石度才10%，我还能吃铲屎的，我饿，再来10只。林若雪没有注意到林白的反应，直播结束后就去休息了。晚上林白被饿醒，企图爬出玻璃箱去觅食。另一边林若雪因为天气太热睡不着，
百无聊赖地刷着手机。林若雪对最近经常刷到相关内容的帖子感到疑惑，想要再次点击进去看，却发现帖子看不了了。这时候，客厅传来窸窸窣窣的声音，引起了她的注意。肯定是哪个小家伙不安生了。小白，你怎么了？馋死的，快点给我拿吃的，我饿了。林若雪，你能不能注意一下尺度，把衣服穿好？小白，你怎么了？饿了吗？小白，你刚刚是在点头吗？卧槽，小白，你真的可以听懂我说话？林若雪用镊子夹出一只冷冻小白鼠幼崽放到林白面前，快吃吧，小白。还饿吗？小白，饿的话就点2下头。小白真聪明。林若雪小跑着把整袋装着10几只冷冻小白鼠的袋子都提了过来，开始投喂林白。林白疯狂吞食小白鼠，肚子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鼓起来。林白打开系统面板查看个人信息，嘿嘿，可以升级了。林白开始进行升级，身体开始蜕皮并进化。林若雪看到林白躺着不动，也不再理会他，便把目光看向青蛇。小青，你能听懂我说话吗？听懂的话点个头。好吧，看来小白是个例。林若雪困意来袭，关灯回去睡觉了。进阶完毕，你已进阶为变异王蛇，你觉醒了技能毒牙注射。变异王蛇，我有毒了。看来这次蜕皮变异了。林白感受身体变化，身躯变大了1倍多，也更有力量了。嗅觉得到了提升，可以感知到方圆100米生物的气息。他对未来的进化有了更多的憧憬。紧接着，他注意到天赋一栏，林白对着青蛇使用洞悉技能，但是没有反应，知道了青蛇不是异种。这时候，林若雪的声音响起：“小白，你醒了。小白，是我的错觉吗？怎么感觉你长大好多？昨天你和小青明明一样大的，睡一觉就偷偷长大。你需要去看眼科，这差别还不够明显吗？我内卷严了不行吗？”林白冲着林若雪点头，以示他饿了。林若雪心领神会的对他进行了投喂，然后出门上班去了。晚上下班回来，林若雪给林白买了个大的水族箱当做林白的新家，然后开始了直播。我也不知道小白怎么了，只不过小白这2天吃了几10只老鼠，看来不能再让小白出镜了，有点吓人，引起恐慌就不好了。又过去了10天，林白每天都吃得饱饱的，灵气攒到了1000点，可以再次进化了。林白新一轮蜕皮进化过程持续了3小时，结束后，他美美的睡了一觉，直到林若雪把他吵醒。小白，你又蜕皮了，你又长大了，太神奇了！你是妖怪吗？林白看着自己的变大的身躯，好奇地打开了系统面板，缠绕、感知、毒牙都升级了，威力更强了，多了毒液抗性被动。Nice， 这下不怕咬到自己了。林白对这次的进化很是满意，想着试试自己现在的实力。林白尝试着去顶水族箱的盖子，这次他成功顶开了一条缝隙。我操，力气这么大，哈哈哈，老子可以离开了。不过这里有吃有喝，有美女铲屎官，先白嫖着吧，软饭真香。1000只老鼠，要命啊，都要吃土了，好想吃小鸡换换口味。晚上正在休息的林白突然见到了特殊的气味，一种经验包，比我弱，干了！林白舌头昂起，蛇信子快速吞吐锁定方位，顶开盖子，爬出水族箱，从厨房窗纱的缺口钻出，如一道白色闪电般向下游弋。月光下，小区角落的垃圾堆边上，一只体型堪比小猫的黑色巨鼠正趴在一具橘猫尸体旁大快朵颐。林白在小区的草丛和花坛间穿梭，从草丛的阴影里爬了出来，目光锁定老鼠。我操，好大一只老鼠！什么耗子吃猫，倒反天罡！老鼠感知到威胁，猛地转身，发出滋滋的尖利嘶叫，獠牙对准林白。小耗子，收你来了！林白身体瞬间加速，如离弦之箭冲向老鼠。老鼠凶悍扑咬，林白灵活扭身躲过，舌头如鞭子般弹射而出，精准地咬在老鼠侧腹。老鼠吃痛惨叫，凶性大发，扭头就用它最锋利的门牙狠狠咬向林白的身躯。原来老子这么强！老鼠中毒后颤巍巍的倒地死。林白将刃齿鼠吞了下去，获取灵气1000点。你通过吞噬获取了刃齿鼠的技能啃食 LV2。林白的已经将刃齿鼠消化完了，百无聊赖的他在水族箱里面游动，突然间昂起头望向林若雪卧室的方向，嘴角扬起一抹坏笑。漆黑中，林白爬进了林若雪的卧室，高高的立起脑袋，看向床上的林若雪，她正酣睡在床上，睡颜恬静，呼吸均匀。林白快速爬向床头柜，舌头凑近林若雪的手机。重生大半个月，还没摸过手机呢，憋死我了！林白灵活的扭动舌头，轻点手机，成功解锁手势密码，紧接着打开问答软件，输入问题。救命！我变成了一条蛇，该怎么变回去？在线等，挺急的。果然没人信，看来这蛇身是焊死了。林白无聊刷着热榜，忽然停住。
几百米一种。他点进去，看到一张深海里的模糊照片，是一只巨大触手，吸盘如同脸盆一样大。大王乌贼才10几米，这玩意儿绝对超规格了。这要是一种，得多恐怖！炮弹能打死吗？他翻看评论时，突然页面刷新了，被删了。他立刻换搜索引擎，关键词巨型生物不明深海生物。果然，类似报道全被屏蔽了。近1个月很多次，世界真的在变了。不行，得加快进阶，变得更强，才能在危机到来时更好保护自己。吃小白鼠太慢，必须猎杀一种。小区楼下，林若雪的眉头微蹙，忧心忡忡的样子。小白长得太快了，难道也和网上出现的怪谈有关？林若雪心里面一直惦记着小白小青，这才半个月，小白已经2米长了。她在网上查了很多资料，从来没有蛇能长这么快。再加上这2天网上若隐若现的各种不明生物传闻，让她一时间思绪有点繁杂。小雪，林若雪循声望过去，看见了赵有钱。赵总，你怎么在这？来看看你呀，顺便聊聊项目。你怎么知道我住址？问了你同事小丽，什么项目的事？都到你家楼下了，不请我上去坐坐，我们坐下来慢慢聊嘛。不用了，就在这说吧。你就这个态度对待你的客户吗？林若雪低头思索犹豫。好吧，你上来吧。赵有钱是个富二代，同时也是个乱搞男女关系的海王。虽然反感他，但碍于对方的身份，林若雪也不敢得罪他，只好请他上去。水族箱内，林白突然昂起头望向门外。铲屎官回来了。等等，旁边还有个人。林若雪和赵有钱进屋，赵有钱目光扫过水族箱，走向林白。哟，小雪居然养蛇啊！这条白的挺漂亮。漂亮你妹！看招！林白猛地前冲，舌头撞击玻璃，赵有钱被吓一跳。嚯，还挺凶。赵总，别吓他，谈项目吧。赵有钱走到沙发边上坐下，拍拍沙发，眼神粘在林若雪身上。坐啊。小雪，急什么？请叫我全名林若雪。林白眼神犀利，吐了吐舌信。你这家伙一看就没安好心，最好别乱来，不然……小雪，我是真心喜欢你的，你不要这么冷淡对我嘛。抱歉，我不喜欢你。装什么清高？不就是想要钱吗？开个价吧。赵有钱，请你放尊重点，我家不欢迎你，滚出去，否则我报警了。赵有钱突然抓住林若雪手臂，随后将林若雪按倒在沙发上。给脸不要脸！放开我，你这是犯罪！犯罪？呵呵，告诉你，用不了多久世界就乱套了，法律还有个屁用！今天你从也得从，不从也得从。水族箱内，林白树瞳收缩如针，找死！林白从水族箱弹射而出，朝着赵有钱扑过去，一口咬在赵有钱的腰上。什么东西咬我？他扭头看见白蛇挂在腰间。曹畜生！他伸手抓向林白，林白灵活松口落地，瞬间游走，钻入沙发底。出来！沙发底下，林白窜了出来，在赵有钱惊恐的神情中，一口咬在他的鼻子上。赵有钱捂住鼻子站了起来。啊，我鼻子，我的鼻子，这不会是毒蛇吧？草，保命要紧！赵有钱夺门而出，临走时还不忘威胁道：“你给我等着！”林若雪瘫在沙发上，惊魂未定，无声流泪。水族箱内，林白盘好，抬头注视着一个方向。信息素标记好了，大僵尸就这么大，你跑不了。下次见面送你上路。为了不给林若雪带来麻烦，林白并未给赵有钱注入致命毒素，但在他身上标记了信息素，方便日后随之追踪，干掉他。林若雪回过神，从沙发上站了起来，红着眼眶走到水族箱前。单纯的傻女人，身为独居女性，居然敢带一个男人回家，幸好小爷我在，不然你要干嘛？林若雪打开盖子，伸手将林白轻轻提了出来，将他紧紧抱在怀里。小白，谢谢你，谢谢你救了我。我知道你很聪明，但没想到哎，吓坏了吧？别说，这手法还挺舒服。别停，左边点。小白，你是不是蛇仙啊？就像白娘子那样，500年前我救过你，你来报恩的，对不对？白蛇传看魔怔了吧？我是你同学。他看着林若雪近在咫尺的脖颈，鬼使神差的用舌头轻轻蹭了一下。小白，你干嘛？惊魂甫定的林若雪对林白充满了感激，一人一蛇在昏暗的客厅里静静相拥，劫后余生的脆弱与奇特的温情弥漫。夜晚，林白在小区外的草丛中游荡，忽然停了下来，抬起脑袋看向远方。那个赵有钱出现在了我感知范围内了，等我，收你来了。林白来到一处烂尾楼边上的空地，他的面前还有2个人，一个是赵有钱，另一个是戴着口罩、提着巷子的男子。林白悄悄靠近2人，前方出现异种，这人是异种。林白对口罩男使用洞悉天赋。赵公子，钱带了吗？别忘了，我只要黄金。黄金就在车里。口罩男笑了笑，
然后把箱子放在地上，打开，从里面拿出一根注射器。这是我们前段时间在天水河捕获的4级异兽流金吞火里获得的，有经过我们公司的提纯，绝对好东西。只要注射完这东西，加以训练和开发，你就可以成为元素系的1级超凡者，掌握控火的能力。说完，口罩男伸出他的右手，指尖忽然冒出一丝小火苗，然后小火苗激射而出，在水泥地面炸出来一个小小的坑。不知道这火能不能破开我的防御？怎么样，赵总？只要不断注射，大概注射10支以后，你可以达到我这种程度，也就是2级超凡者。新纪元即将开启，难道你不想走在新纪元的前面吗？戴口罩男用嘴吹了吹还在冒烟的手指，成交。此时口罩男已经离开了，只剩下赵有钱在边抽烟边打电话。林白趁此机会悄悄爬向他的车，赵有钱挂断电话，回到车里开车离开。正开着车的赵有钱被林白突然从后排窜出来袭击，赵有钱痛苦挣扎，车子失控冲进了天水河里。林白从车里钻了出来，漂浮在水面上，看着车子慢慢沉下去。再见了，赵公子。天水河入海口附近，林白如白色水箭穿梭 ，LV3气味感知全开，一路扫描。突然，林白停了下来，往河底的一个方向看了过去，神情警惕。嘿嘿，找到了！沙地之中有一个黝黑的洞穴，林白神情凝重地看着洞口，电鳗庞大的身躯在洞内隐约可见。林白小心翼翼地游过去，慢慢地靠近洞口，距离洞口仅有半米的时候停了下来。林白，就是现在！突然猛地一扎，窜进洞口，林白一口咬在了电鳗的身上，然后立马跑掉。得手，赶紧溜！电鳗吃痛惊醒，庞大身躯扭动钻出洞穴。此时，林白已经和电鳗拉开了几十米的距离。电鳗一出洞穴，立马释放出电流，浑身蓝光闪烁，周围的鱼群都被电死了。林白也感觉到了一丝麻痹，回头看了一眼电鳗，还好老子跑得快，不然真成烤蛇了。林白快速游到了岸边，心有余悸地看着水下闪烁的蓝光电网，聚精会神地感知着电鳗的气息。林白再度下水，来到河底，发现电鳗已经死了，悄无声息地躺在河底。搞定，大餐啊，开饭！河底，林白肚子鼓胀如球，满足地瘫着，边上是只剩下鱼骨的电鳗。你获得1万点灵气，你吞噬了黑水电鳗，可以获取目标技能。鉴于目标有2个技能，电击和撕咬，你可以选择一个技能。我选择技能电击。你获取了技能电击 LV3，你可以释放不超过1万伏特的电流攻击敌人。林白意念微动，蛇尾尖端噼啪冒出细小的蓝色电火，哈哈哈，也会放电了。你已经达到进阶标准，是否进阶？好，这荒郊野外蜕皮进化可不安全，还是回家再说吧。林白趁着夜色从窗户爬进家，来到林若雪的卧室，看了一眼熟睡中的林若雪后，回到了水族箱里面。是否开始进阶？开始。林白浑身闪耀着能量的光芒，躯体扭曲翻滚，神情痛苦。一片漆黑中，一双蛇瞳缓缓睁开。好紧！林白伸展躯体，耳边传来咔嚓脆响声，蛇蜕看着像一个茧。他伸展身体，蛇蜕逐渐破开，林白钻了出来，浑身闪耀着银白色的光泽。技能都进化了，气味感知进化成了灵识感知，试试看。真厉害啊，像看现场直播一样清晰，老子越来越牛逼了，哈哈哈！此时林若雪正站在水族箱外，讶异地看着林白。小白，你回来了。林白看向林若雪，轻车熟路地从水族箱里面爬出来，3米长的身子盘在了林若雪的身上。林若雪抚摸着林白的躯体，神情惊讶。小白，你又长大了，你要是再大一些，家里面就放不下你了，以后不许偷偷溜出去了。林白乖巧地点了点头。真乖，奖励你小老鼠吃。大可不必，还是算了吧。爷们现在不吃小老鼠。不过为了照顾林若雪的感受，林白还是乖乖地把老鼠给吃了。作为一个孤儿院长大的人，林若雪的关心让林白有些暖暖的。这段时间经历让他感到惊险刺激，也越来越适应变成蛇的事实了。林白盘踞在7楼阳台边缘，蛇身微弓，眺望远方。猎杀时刻，芜湖起飞。林白如同白色弹簧般激射而出，蛇身在月光下划出银白弧线，精准落在对面几10米外的楼顶。哈哈哈，蜘蛛侠不过如此，这才是真正的飞檐走壁。一道白色闪电在林立的高楼间急速弹射穿梭，地面上一对小情侣中的女孩抬头看向空中飞跃的林白。狗子，快看，天上有条蛇在飞！扯淡，你眼花了吧？哪有蛇会飞？蛇，玻璃外面有蛇，好大的白蛇！林白的头看向下方，吐了吐蛇信，找到了。社畜刚拿出手机想要拍照，林白已经飞走了。趁着夜色，林白出门狩猎一种，在经过唐氏集团的时候，临时锁定了唐氏集团大楼地下车库传来的几股异种气息，向那里飞跃过去。唐氏集团地下车库灯光昏暗，唐装老者唐怀远牵着马尾变少女唐新月走向豪车，2名保镖跟随。爷爷，今晚不想回武馆了，明天不想练武了。小月啊，
如今是百年难遇的灵气复苏、武道崛起的大时代，你是唐家30岁前有望突破先天的天才，是家族最后的希望，可不能懈怠了。唐怀远就是唐氏集团创始人，东大陆富豪榜排行榜前50的富豪，也是一名武者。他将家族的希望寄托在了年仅12岁的孙女身上。面对当前的世界局势，灵气复苏时代下，东方的武者、西方的易学者以及各类妖魔相继涌现。唐怀远深知家族处境并不安稳，他明确告知唐新月，唯有增强实力，方能生存，以此激励他努力修炼。远处阴影中，林白看着唐怀远，正听得入神。嚯，信息量好大！这个世界果然发生了巨变。原来异种就是这2个人。作为人类灵魂，林白完全没想法吃人来升级，只是因为从这个老头嘴里面似乎听到了一些自己感兴趣的事情，才没有选择离开。可是爷爷，我才12岁。时不我待啊，傻孩子！哎，罢了，明天准你休息1天。耶，谢谢爷爷，爷爷最好啦。老刘，回家吧，今晚不去武馆了。姐，呵呵哥哥。唐怀远疑惑的眼神瞬间变得坚定，锐利的目光看向司机。3人面无表情的站着，嘴里面还发出奇怪的声音。你不是老刘，你是谁？老刘嘴角咧开一个飞人的弧度，皮肤下仿佛有东西在蠕动。老刘和2名保镖身上的衣物刺啦一声爆裂，3道浓郁的白炽蒸汽如同火山喷发般从他们体内喷涌出，瞬间弥漫整个车库。蒸汽中，3具人形轮廓如同吹胀的气球般急速膨胀、扭曲，骨骼爆响，皮肤撕裂。什么鬼东西？蒸汽朋克变身，这画风不对啊！蒸汽渐散，3只身高近3米、造型狰狞的怪物显形，这惊讶到了林白，因为一开始他就对那3个人使用了洞悉，但是系统却没有传来提示。看来以后不能太依赖系统。林白眸光一闪，妖魔，你们居然是妖魔！天水市怎么会有妖魔还潜入我身边？谁派你们来的？新月，快走，离开这里，越远越好。爷爷拖住他们，唐家的希望在你身上。不，爷爷，我也是武道家，我要和你并肩作战。唐氏集团地库妖魔速带枪支援。好，我主攻吸引，你策应骚扰。记住，拖住就是胜利。等支援，可惜没带枪。唐怀远肌肉奔张，后天化境的劲力环绕全身。混元掌第1式，天地混元。拳掌与妖魔利爪硬汉，劲气四射。汽车被余波震得警报狂鸣。混元开天。猪头怪被拍飞，狠狠砸扁一辆汽车，但晃了晃脑袋，竟又嘶吼着冲。肉身竟然如此强。蛇头怪趁机偷袭，如爪如钩。蛇头怪在唐怀远身上划出一道伤痕，伤口微微发黑。有毒，新月，爷爷对不住你啊！唐新月娇小的身影在巨大鸡头怪的突击、灼咬和黑羽飞射下狼狈闪躲。唐怀远看着撞来的猪头怪，绝望地闭上了眼睛。一道白光闪过，打在猪头怪身上，猪头怪倒飞出去，狠狠撞在墙上，身后的墙都出现了裂缝。唐怀远惊讶地瞪大双眼，看了看被撞飞的猪头怪，又看向林白。一条蛇。林白再度弹射而出，尾巴狠狠抽向猪头怪的头，猪头怪砸向地面，晕死过去。蛇头怪张开满是脓疮的恶心的嘴，朝着林白吐出黑色的液体。林白一闪，绯色液体从他身旁穿了过去，打在身后的墙壁上。绯色液体将墙体腐蚀出了一个大洞。林白的蛇尾激发出蓝色电光，朝着蛇头怪射了出去。蛇头怪被电光击中，浑身电弧缭绕，黑烟冒出。蛇头怪僵硬地倒在地上，全身焦黑。鸡头怪惊恐了，转身扇动翅膀想飞走。林白闪现在他头顶上，尾巴蓄势弯起，然后狠狠抽在鸡头怪的身上。鸡头怪倒飞出去，砸在地面上，烟尘四起。2人傻眼看着。爷爷，这条白蛇也是妖魔吗？不，应该不是，或许是某种妖兽。这条蛇为何要救我？林白和唐怀远祖孙3人面面相觑，场面一度有些尴尬。前辈，您可会人言？我也想啊，系统大爷，给个蛇语精通或者精神传音行不行？喇叭蛇太难了。林白蛇瞳一转，瞥见唐新月掉在地上的手机，有了。林白游过去，尾巴尖灵巧的卷起手机，递到还在发懵的唐新月面前，然后用舌头点了点屏幕。呀，小白蛇，你是要我解锁手机？唐新月接过手机解锁，林白用尾巴尖在手机备忘录上极其灵活的戳戳点点。唐怀远和唐新月一脸震惊地看着手机屏幕。白先生，您尽管问，唐某定当知无不言，言无不尽。唐怀远看到问题，心中了然。原来白先生是隐士修行的前辈高人，对现世超凡了解不多。前辈，
这里不方便说话，我们上车再说。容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晚辈唐怀远，混元门唐家第18代传人，感谢前辈救命之恩，今后如需帮助，前辈就直说，晚辈定当竭尽所能。唐怀远内心小算盘打得噼啪响，灵气复苏，妖魔现世，唐家急需顶尖战力坐镇。眼前这位深不可测的白先生，简直是天降大腿，管他是人是蛇，报警了再说。好的，白先生既然问起妖魔与武道家，那晚辈便从这灵气复苏的大时代讲起。通过唐怀远的一番解释，林白对超凡世界有了更多的了解。超凡者大概分为4大类：武道家、妖兽、异学者、妖魔。武道家通过自身苦修逐步变强，吸收天地灵气，等级划分：后天、先天、先天之上。妖兽通过吸收日月精华修炼，等级划分1级到3级，4级到6级，7级以上。异学者通过科技手段提取、融合妖兽的血液、精粹、DNA、基因等融入人类肉身，或通过人兽杂交获取力量，等级划分如狼、猛虎。妖魔是可能修炼走火入魔的武道家，也有可能是融合异兽血液失败的异学者。他们丧失了作为人的理智和人性，以人为食，吃人可以让他们恢复一部分理智，一旦长时间不吃人，就会显化出原形。某处偏僻无人的马路边上，唐怀远的车停了下来，递给了林白一张字条。白先生，这上面的东西或许你会感兴趣的。林白用蛇尾接过字条，看了一眼，网址和账户。林若雪在床上安然熟睡，林白正对着林若雪的手机，看着唐怀远给的字条，挥动蛇尾在手机上敲击。该网站由全球多个东西方超凡势力联合创建，旨在为超凡者提供信息交流和物品交易平台。3级异兽倒是可以去凑个热闹，嘿嘿。现在武道秘籍都改视频教学了，真是与时俱进。不过我作为异兽，没办法修炼人类的武道功法，而且有系统，再也无需修炼，倒是可以考虑让林若雪修炼这个东西。以我现在的实力，也不需要再向她隐瞒我的情况了。第二天早上，林若雪睁开惺忪睡眼，什么东西凉凉的？林白正盘坐在她身边，静静地看着她。林若雪大惊失色，猛地往床的另一边挪动。小白，你来干嘛？林白用尾巴卷起来林若雪的手机，然后迅速用尾巴敲击屏幕，将手机呈现在林若雪面前。我一定没睡醒，这是梦。给我起来，这不是梦。林若雪一脸惊讶地看着林白，陷入沉默。林白继续在手机上敲击出一行文字，呈到她面前。林若雪眨了眨大眼睛，慢慢回过神来。所以你到底是什么？林若雪的目光看向林白飞速敲击的尾巴。打字比我还快。林白举起手机给林若雪看。那小白，你是好人吗？林若雪沉默无语。在获得林若雪的信任之后，林白开始向她解释超凡世界的事。难怪最近老是看到不明生物被发现的新闻，这个世界忽然就变得好危险了。还好我有小白，所以你要我学武功？林白点点舌头。好，我学，我也要强大起来。夜晚，蓝天咖啡馆屋顶，银白蛇躯盘踞在阴影中，灵石感知开，无形的灵石波纹扩散开来。林白的蛇瞳瞬间睁开，来了，3个2级，这么弱鸡也敢打3级异兽的主意？一个肉盾，一个玩毒刺的，一个放寒气的，2级反接中品，就这配置，去给3级异兽送外卖吗？咖啡馆内3人短暂碰头，很快出门，上了一辆破旧50红光，引擎咆哮着绝尘而去。林白紧跟着从屋顶跳了下来，紧随其后。郊区荒山脚下，50红光粗暴的刹车声，车门打开。就这山上，前几天亲眼看见一个带枪的2级超凡者被里面那大家伙吃了，带枪都打不过，那我们别慌，他叫我们来，肯定有把握。快说说战术。听着，我龟甲 LV2 硬得很，负责拉仇恨抗揍。冰蛙，你躲好，用寒气冻他。爬行动物怕冷，毒蜂，你找机会把毒刺狠狠扎进去，耗也耗死他。林白化作一道白色流光冲入山林，山林地图在林白意识中展开，生命光点清晰可见。嘿嘿，买一送多，不错不错，就当开胃小菜，继续扫荡。林白向着远方疾驰而去，停在山林某处。饱了饱了，不过灵气破万了，蚊子腿也是肉啊。找到了一个巨大的、散发着凶戾与血腥气息的蜥蜴，正在山洞深处沉睡，洞内白骨累累，不乏人类的头骨。好浓的血腥气，吃了不少人。这气息快摸到4级的门槛了，有点东西。林白悄无声息地向着洞口游移过去。林白站在洞口望着里面的蜥蜴，蛇瞳一闪。巨蜥张着血盆大口酣睡，腥臭粘稠夹杂血丝的口咸如瀑布般淌下，在洞底汇成一小滩。这生化武器800年没刷牙了吧？能不能学学我，注意点卫生？摩多巨蜥突然猛地睁开了眼睛，凶狠地看向林白。哪来的长虫，敢打扰本王睡觉？加餐！摩多巨蜥粗壮四肢猛地发力，庞大身躯竟异常迅猛地扑向林白。面对排山倒海般冲来的巨兽，
林白纹丝不动，舌头中甚至带着一丝怜悯。再见了，不讲卫生的大家伙！10万伏特，全功率发射。摩多巨蜥看见林白浑身冒着蓝光，一片蓝光向他袭来，惊讶地瞪大眼睛。摩多巨蜥庞大身躯瞬间僵直，浑身漆黑，鳞片倒竖，倒在地上，口鼻眼耳喷射出炽热黑烟。跟我比，你还不行，开饭！山林中正在赶往山洞的3人，远方传来一片刺目蓝光，3人停了下来。打雷了？不对，这大晴天的。那边就是那畜生的老巢方向。出事了，快过去看看！山洞内，林白盘踞在摩多巨蜥上，舌头突然看向洞口。哇，队友来了，效率真慢！3人气喘吁吁冲到洞口，被洞内景象惊呆了。死了？谁干的？雷劈死的。林白一脸平静地看着3人，光头男眉头微蹙，目光看向林白。难道是这条蛇干的？不是吧，这3级异兽被这条蛇干掉了。是啊，我看这异兽好像是被雷劈死的，说不定这条蛇只是路过。你们看地上的字。难不成这蛇也是异兽？这么小的异兽，最多1级吧，能杀了这么大的异兽？管那么多干嘛？装神弄鬼的，把他赶走了，这3级异兽就是我们的了。富贵险中求，妈的，还能被一条没毛畜生给吓住！一起上！光头龟甲护体带头冲锋，冰蛙张口哈出冰冷白雾，毒刺如鬼魅般侧翼包抄。林白身子仿佛弹簧一样，瞬间消失在原地。不知死活，本想放你们一马，看来并非所有超凡者都像唐老头能沟通，那就陪你们玩完。林白一个弹射，消失在原地。靠，一上来就教闪现，不讲武德。冰蛙男话音未落，林白已缠起颈，略微发力，冰蛙头旋转，白眼一翻，轰然倒地。什么鬼？光头和他拼了！2人背靠背做势防御，但紧接着2人不约而同拔腿狂奔向洞口。跑得比对方快就能活，别杀我，我不要那异兽了。我知道你可以听懂我的意思。紧接着脸色一变，阴狠起来，一把朝着林白抓过去。林白眼中电光一闪，浑身闪耀着电光，窜向了光头。毒刺亡命奔逃，眼角余光瞥见身后蓝白电光，耳闻高压漏电声。毒刺看到树上的林白，急忙停了下来。别打我，我们3个都是超凡者自助协会的2级会员。你已经打到了2个，协会不会坐视不理，就算4级异兽也没好果子吃。您放过我，今天的事我保证不说，我就说他们是被那3级异兽杀的，如何？我还知道不少异兽地址，我可以先告诉您一个3级异兽的位置，就在天水河上游烟云湖里有条猪婆龙，被渔民当水神供着。只要放我安全回家，我还能告诉您一条4级异兽的信息。我对天发誓。林白人性化点头，舌头指了指山下。毒刺狂喜，头也不回狂奔下山。畜生就是畜生，心思单纯，真信了，哈哈。猪婆龙其实是4级，让你们鹬蚌相争，老子渔翁得利，独吞2头4级异兽，突破3级不是梦，成为天水唯一4级。到时候，突然间，林白缠绕住了毒刺。你，并不是放你走，你理解错了。林白搜身3人，摸出来3个手机，突然注意到毒刺的手机屏幕。这家伙什么时候发的短信？来到天水河河边，将3部手机丢进了天水河，希望有用。控制室内，一名女接线员正悠闲地刷着手机，突然有个信息弹出，女子点进去看，脸上的轻松笑意突然凝重起来。毒刺，那个2级里的狠人，这消息糟了！喂，会长，紧急情况，代号毒刺发来。一间会议室内，10几道身影肃穆端坐，气氛凝重静静。唐怀远坐在左侧靠前位置，双目微合，仿佛老僧入定，与周遭的凝重格格不入。诸位，紧急召集，所为何事？想必心里都有数了。一头疑似4级的蛇类异兽出现在天水市，并袭击了我们的1名会员。毒刺的尸体找到了吗？毕竟被一头4级异兽袭击，毒刺生还的可能性不大。我已派人根据手机定位去搜寻毒刺，但结果恐怕不容乐观。定位显示在哪？报告会长，定位最后消失在天水河附近。值得注意的是，头光冰蛙的手机信号也在同一区域同时消失。穿着紧身火红皮衣，身材惹火，一条毛茸茸的赤红虎尾正不安分地从皮裤特制的开口中钻出，轻轻摇摆。巧了不是，我今天可看到超凡者之家有匿名贴，说要在天水附近狩猎3级异兽。该不会就是这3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蠢货踢到4级铁板，组团翻车了吧？
胖子会长目光不受控制的被赤狐的美貌吸引，艰难的咽了口唾沫，才强行挪开视线。嗨，赤狐的分析不无道理，这狐狸精真要命。当务之急是，如果确认这4级异兽行踪，协会可提供重火力支持。在座各位，可有人愿组队去会一会这畜生？壮硕武道家眼神躲闪，低头研究桌面木纹。年轻学生模样的易学者脸色发白，往后缩了缩。老唐，你资历最深，经验最丰富，你怎么看？怎么看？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凑合着看呗。老谭，这可不是开玩笑，他袭击了我们会员，协会颜面何存？怎能纵容？纵容？那你待如何？去总部求爷爷告奶奶，请个4级甚至5级的大佬空降天水。如今什么光景？东大陆各处告急，4大世家协会总部的高手，哪个不是被定在异兽灾祸最凶的地方，抽不开身？再说了，毒刺那小子自己几斤几两没点数，2级就敢匿名组队去碰瓷3级异兽，死了也是咎由自取。老夫这把年纪都不敢轻易去捋3级异兽的虎须，一群蠢货，那哪里是4级，分明是尊妖王。可是，别可是了，岛国那边刚传来的绝密消息，知道吗？昨天一头身长近100米、能口吐蓝光的7级巨蜥登陆沿海一个村子，瞬间没了。会议室响起一片倒吸冷气声。岛国出动了战机和仅存的几个5级超凡者，才勉强把他赶回海里。消息还压着呢，灵气复苏，大灾变将至，以后这种事只会越来越多，越来越频繁。管得过来吗？协会的职责是维持秩序，不是给不自量力的蠢货擦屁股，顺其自然，各安天命吧。白先生，我只能帮您到这儿了。会议室内再次陷入令人窒息的沉默。胖子会长张了张嘴，看着唐怀远那油盐不进的老脸，再看看其他装鸵鸟的成员，最终无力的挥挥手。一帮老油条。洞穴内，一具庞大的森白蜥蜴骨架静静陈列，林白瘫在骨架边上，肚皮滚圆。哥，好撑啊！生化细菌口臭技能不要，这辈子都不可能口臭。撕咬有了，就你了，铁甲 LV3。林白银白的鳞片表面隐约流转过一层更致密的金属光泽，随即隐没。才3万，离10万还差7万，这得吃多少头大家伙？升级比防带还难，至少还需要吞噬4到5只3级异兽才能进阶。不过那个人临死前说烟云湖里面有一条3级异兽，倒是可以去看看。林白化作银光飞速下山。什么？你说天水市有一头疑似4级的蛇类异兽？一间办公室内，一头金发的干练女子正坐在办公桌前在打电话。她袭击了我们3名2级会员，下落不明，定位手机被扔进天水河，疑似有智慧，放任不管恐成大祸了。大人，有智慧的4级蛇类有点意思。女子突然想到什么，眸光一凝。正好我需要一头强力异兽素材，下周吧。这周总部和4大世家联手探索新洞天，我走不开。好，全凭大人安排。妈的，一下折损3个，必须收拾这畜生。登录超凡者之家，看看这几天有啥新鲜事。哦，老唐的效率可以啊。突然林白蛇瞳骤然收缩，闪过一丝冷光。呵，死到临头还想阴我？那猪婆龙哪是3级，分明是4级。不过嘛，他大概做梦也想不到超凡者之家有条异兽会员吧？要不是我多留个心眼就惨了。4级异兽，嘿嘿，要是能把它吃了，那离进阶就不远了。随后这几天中里，白天林白摊沙发吃小老鼠，夜晚还凑巧捕捉到了一只变色龙。而林若雪这几天也没闲着，努力的提升自己，要赶快达到化境境。终于突破到化境了。现在形势越来越严峻了，必须尽快提升实力了。烟云湖必须去了。岛国遭遇7级异兽袭击，世界局势越来越严峻。林白想着加快实力提升，前往烟云湖。林白游弋在湖面上，看见红毛蟹足大淡鲤鱼。开门红1级异兽，美味。林白瞬间变淡绿，潜入水下，玉影如电缠上红毛蟹。味道绝了，继续扫荡。目标在这里。猫女大人，根据线索，白蛇目标是猪婆龙，它现在应该就在湖里面。布控无人机升空，我要知道湖里每一个角落。
无人机难道是那个什么协会的人干的？果然被盯上了。协会的狗鼻子真灵，先看看你们想唱哪出戏，打不过就钻虎，看你们能奈我何。会长找到了，在湖心岛。湖心小岛上，解除伪装的林白慵懒晒太阳。就是他，终于出现了。猫女的金色瞳孔骤然收缩成一条细线，嘴角勾起一抹势在必得的危险笑容。锁定他，我这就去解决他。猫女大人，您确定要一次性对付2头4级？这计划太疯狂了，我们不如先引蛇出洞，或者等他们两败俱伤。哼，按计划行动吧。好久没和4级异兽战斗了，有点手痒。调动所有无人机，全球直播。新时代的序幕就用这2头畜生的血来拉开。成名之战就在今日，金毛吼的血脉沸腾吧！只见身边的超凡者眼神狂热，充满崇拜。是。各位观众，接下来您所看到的可能会颠覆你对于这个世界的认知，颠覆你的想象。不管我们想不想承认，一个崭新的时代即将到来。大约半年前，沉寂数百年的灵力潮汐再次席卷全球，一种名为异兽的恐怖生物开始在全球各地出现。而此时林若雪的手机弹出直播推送一条新闻：新世纪首战，金发美女超凡者 vs 恐怖怪兽。小白，他去那里干什么？难道他就是那头恐怖怪兽？不可能。小白那么乖，那么听话，那么可爱，那里像是怪兽？哈哈哈哈！我就知道这个世界肯定有超凡力量。不说了，再说下去，我穿越者身份要被曝光了。快点，怪兽呢？我要看怪兽。我前几天在岛国的亲戚和我说他们看见哥斯拉了，我还不信，没想到居然是真的，令人期待。亿万瞩目下的杀戮真是令人期待。游艇在距离小岛100米处停下，呈半包围态势，引擎声打破了湖面的宁静。来了，好犟的气息，这就是4级超凡者。果然，打了小的，来了老的。阳光刺破薄雾，湖面波光粼粼。对峙的猫女与灵白，以及湖中那巨大黑影构成3角，空气凝滞，肃杀弥漫。醒了，下面的大家伙也按捺不住了。一个巨大到令人窒息的黑色阴影破开水面，缓缓升起，脊背上覆盖着钢铁般的墨色鳞甲，狰狞的倒刺耸立如林。卧槽，这特么是哥斯拉淡水版！我操！史前巨鳄复活了，小姐姐要和这玩意儿打，疯了！给我一挺加特林，我都不敢上。白蛇呢？被忽略了。小白，快跑啊！好强的属性，吞噬它必能进阶，但得先看看这疯女人想唱哪出。而猫女嘴角脸开一个狂野兴奋的笑容，扫过盘踞的白蛇灵白，眼中闪过一丝轻蔑。起飞了！卧槽，超人特效，绝对是特效。这弹跳力，牛顿棺材板压不住了。666啥起来？猫女轻盈却蕴含着恐怖力量的双足，狠狠踏在朱婆龙宽阔如小丘的墨甲脊背上。爆！金光彻底爆发，一个身长3丈、威严凶猛的金色狮子虚影将猫女笼罩其中，她洁白的肌肤流淌着熔金般的光泽。玩偷袭，不讲武德。速度不错的小东西，看来就是你杀了协会的人。孽畜，受死！金光拳头即将临身刹那，白影一闪而逝，原地只留下被狂暴拳风轰出的巨大深坑和4溅的碎石泥土。原来是一条只会逃的小泥鳅。小蛇蛇，别跑呀，来姐姐怀里，姐姐怀里可暖和了。想打姐姐吗？那就过来呀！而被猫女连踩带吼的朱婆龙恐惧渐消，眼底猩红的怒火逐渐消失，默默潜了下去。想跑，门都没有。金狮法相起，金色狮子虚影脚踏虚空，仰天咆哮。猫女立于尸首位置，双臂肌肉奔张，全身金光炽盛到极点。在无数道呆滞的目光中，那头宛如小山般的墨甲朱婆龙竟被硬生生从湖水中拔起，庞大的身躯在空中划过一个短暂的弧线，飞向中心岛。很好，现在你们2个可以一起上了，让姐姐好好活动活动筋骨。我草草回莽，徒手扔哥斯拉，金发女战神无敌。老婆，给大佬跪了，这特效值是个亿。朱婆龙挣扎着翻身，昂起头颅，怒视猫女。她不顾伤势，摇头摆尾，粗壮如工程锤的巨尾撕裂空气，带着凄厉的呼啸声，尾巴朝着巨石上的猫女横扫而去。此时，一道细微却快如闪电的白色闪光从烟尘弥漫的角落骤然射出，目标直指猫女相对脆弱的腰腹侧后方。金光覆盖的狮爪五指猛然收拢，灵白被牢牢抓住了。抓到你了，小白蛇！近身，正合我意，电死你丫的！灵白全身鳞片闪耀着白色电弧，狂暴的电流瞬间吞噬了猫女的整条手臂，
并疯狂涌入她的身体。此时猪皮龙也站起身，立即冲向了猫女，准备给她致命一击。卧槽，翻车了！雷蛇是雷蛇，小白蛇放电了。小姐姐被当沙包摔，这剧本不对啊！官方玩脱了。猪婆龙，感谢大自然的馈赠，快救救金发战神啊！而此时指挥点的胖子会长看着无人机传回的画面，脸色已经难看到了极点。怎么会？雷电，快，火力压制，快救猫女大人！要是猫女死在这里，自己也没有好果子吃。哈哈哈，很好很好，值得我用尽全力，是你们逼我的。猫女张口，赤红火线从她口中喷出，迅速地向林白和猪婆龙冲了过去。猪婆龙发出惊恐痛苦的嘶吼，林白的白色鳞片在高温下瞬间变得通红、卷曲、焦黑，痛苦的剧烈扭动身体。他强忍剧痛，利用灵蛇身法迅速钻入湖水之中。想跑没门！该死，太硬了！再电！猫女的全身再度电光闪烁，身体再度剧烈痉挛，而猪婆龙趁机逃走，潜入湖泊之中。猪队友，关键时刻不来补刀，居然溜走，合着我这个辅助在这边和敌人对线，你特么到自己回城了！我讨厌蛇，你必须死！杀了你后，把你的血脉抽出来，再做成蛇肉羹。就在猫女张嘴直击，一道闪电直接钻入猫女嘴中。1个月后，林若雪在阳台身着练功服，正在练习一套刚猛的拳法。还不够，远远不够。小白，你还好吗？我一定会变强，强到不再成为你的拖累。他望向烟云湖方向，眼中充满深深的担忧和思念。会议室气氛凝重，墙上挂着猫女的黑白遗像。胖子会长坐在主位，桌面上摆着关于烟云湖行动严重失利的检讨报告、猫女抚恤及追责方案。一场寄予厚望的直播首秀彻底翻车，协会颜面扫地，损失惨重。烟云湖的湖面映着朝霞，钓鱼老农哥带着他的橘猫，熟练地支起小马扎，架好鱼竿，打开了手机直播。开盘了，赌农哥今天空军。烟云湖，水怪湖你也敢去？农哥勇，合格的钓鱼佬，哥斯拉来了也得甩两杆。钓到了水怪，农哥能吹一辈子。而此时的林白正坐享其成地吃着农哥的鱼饵恢复身体。坐享其成，美滋滋。伤势终于恢复了，是时候算账了。就在此时，伤势严重的猪婆龙出现在了林白的眼前。身份暴露，这里已经不安全了，看来我只能进入东海了。嘿嘿，伤没好利索，时机正好。林白使出身上的所有雷电技能，直接带走了猪婆龙。终于可以进阶了。死亡翻滚，不要，这个不适合我。铠甲和得到的铁甲技能功能重复，排除掉，还是选择覆水吧。血脉太棒了，总有一天我也可以化蛇为蛟，化蛟为龙。接下来就该找地方进化了。开始进阶，磅礴如海的灵气洪流轰然注入林白体内，银白的鳞片下仿佛有熔岩在流动，坚韧的蛇皮发出不堪重负爆裂退下，新生的更大一圈的蛇躯显露，鳞片光泽更盛，但膨胀仍在继续，新皮再次绷紧裂开。3天后，林白完成了再一次的进化过程，顺便吸收了蜕变下来的蛇皮。大补的东西不能浪费了。协会该清算了。半夜，林若雪感觉客厅有东西进来了，赶紧出去查看。小白，林白客盘踞在客厅中，几乎将客厅填满。吓死我啦！小白，你怎么变得这么大？好威风！林若雪小心翼翼地伸出手，轻轻抚摸林白的头。小白，你现在能说话了吗？林白粗壮有力的蛇尾突然如灵蛇般探出，极其轻柔地卷住了林若雪纤细的腰肢。小白，你干嘛呀？在你身上留个印记，以后就方便定位到你了。方圆10公里，保你平安。林白用尾巴尖笨拙但精准的打字：我是来跟你告别的。告别？小白，你要去哪里？为了更强，去东海。我现在体型太大，容易被人发现和误解。给你联系人唐怀远，武学可以问他，但防人之心不可无。林若雪用力点头，双手抱住林白的舌头。我记住了，我只100%相信小白。天啊，这是妖怪吗？喂，110嘛，新街购物中心出现一头巨蛇，快来消灭！哇，好漂亮的大白蛇，赶紧拍照发个朋友圈。这感觉很像官方直播里的那头白蛇啊！不可能吧？那条白蛇之前也就3米多，现在都10几米了，1个月长这么大，吃激素了吗？周围的人群惊慌失措跑开，只有少数不怕死的逗留。白王要开始狩猎了。而此时，一栋写着天水市异常事件调查处理局的大楼里热闹了起来。B局紧急事件，疑似异兽出现在闹市区。什么异兽？
是一条蛇类异兽，体长约10几米，看样子有点像是1个多月前杀了超凡者猫女的那头4级蛇类异兽，只不过体型比之前变化太大，属下仅凭现场传输的画面来看，并不敢确定。这样吧，先派直升机远远跟着这条蛇，当然若是他对平民出手了，第一时间在确保平民安全的情况下，用火力驱逐他。同一时间，胖子会长也得到了消息，才1个月就变得这么大了，估计已经是5级异兽了吧？我建议大家赶紧逃吧，那可是猫女大人都解决不了的异兽，更何况如今他还更强了。怕个鸟！装甲车撞死他！RPG 轰他娘的！老子一拳也能打爆他！哼，跑是跑不掉了，直升机只够装几个人，不如各种热武器都准备好，给他来个热烈欢迎。赤狐说的对，所有人进入1级战备，火力点交叉覆盖，等他踏入射程，给我往死里打。林白在高楼间如履平地，速度惊人，他所经之处留下一条显眼的冰霜路径。呵呵，埋伏我正合我意，省得我拆门了。协会也正巧发现了他，无数枪口对准了他，装甲车轰鸣，蓄势待发。子弹撞击在林白身上，火星四溅，坚固的银白鳞片纹丝不动，连一丝痕迹都没留下。挠痒痒。火力无效，超凡者上，拦住他！赤狐蓬松火红的狐尾甩出，眼神狡黠而凝重。乌鸦面巨人黑色羽毛从衣袍下钻出，发出沙哑的鸣叫。不要怕，大家一起上，围杀他！怪不得妖魔可能是人变的，你们这些异学者，除了理智还在以外，和妖魔也没什么区别了。只不过你们太弱了。他的目光转向别墅旁流淌的清澈小河，紧接着，别墅上游的河水如同被一只无形的巨手凭空提起。这是什么力量？局长，他把河举起来了，我们怎么办？罢了，别出手了，无济于事。4大世家和总局那边的人应该也看到这边的情况了，事后我会把理由书面告知他们的。冰霜吐息，惨白的寒流紧随着河水喷涌而出，河水在接触寒流的刹那，瞬间凝结成厚重的不透明的坚冰。胖子会长看着眼前化为冰幕的协会，看着那些朝夕相处的同伴化作冰雕，巨大的悲痛和愤怒压倒了恐惧。畜生，你害死了这么多人，我跟你拼了！快，再快一点！那畜生对付会长给我们留了时间，老天保佑，老娘以后找个山沟躲一辈子，再也不出来了。再见了，诸位，撤，快撤！蔚蓝辽阔的东海，天水河入海口处，一道巨大的白色水线急速游弋，林白庞大的身躯在清澈海水中优雅游动，所过之处，鱼虾惊慌逃窜。这就是5级大佬的气场，传说中的霸王色霸气。这时，他突然发现前方一只散发淡蓝色荧光、约3米长的水母状异兽。哟，居然有个不怕死的！林白迅猛出击，一口将水母吞下。嗨，都没啥用，但聊胜于无，就选咸水适应吧。随后，林白巨大的身躯猛然从海中跃出，在阳光下闪耀着白光，然后以一个夸张的姿势重重砸回海面，溅起滔天巨浪。哈哈哈！大海，我林白来了！林白盘踞着，巨大的舌头凑近一部特制的防水手机，旁边放着可折叠太阳能充电器。有意思，大手笔啊！东大陆的超凡世界是由上阳、文人、公羊、赫连4大武道世家主导。西大陆的超凡世界的第一势力是一个名为威廉古堡的组织。威廉古堡里面有3大家族，分别是德古拉家族、沃夫家族、霍格家族。德古拉家族也被称为吸血鬼家族，沃夫家族又被称为狼人家族，霍格家族又被称为龙翼家族。第2个势力是位于白银联邦的苍白之塔，这个一个巫师的组织，他们依靠冥想法进行修炼，精通各种魔药、占卜、星座。泰坦组织给异兽命名、编号，形成了一套系统的公开可以查询的异兽档案，供超凡者查询。异兽按等级进行分级，6级成为准泰坦级，7级为泰坦级。哟，独角巨齿鲨还攻击过轮船泰拉瑞克号，就是它了。随后几天里，林白一直在东海中不断寻找独角巨齿鲨，但迟迟没看到。低级异兽都快被我薅秃了，5级那家伙到底藏哪儿了？这时他看到一只红色五角海星笨拙地在珊瑚礁上缓慢移动，他似乎感知到了什么危险，触角不安地摆动。对不住了，派大星，快乐该消失了。因为迟迟见不到巨齿鲨，林白便捕捉了只虎鲨，用气味吸引来巨齿鲨。我打好了，接下来就等鱼儿上钩了。过了一阵，
一道流线型的身影快速接近沉船，体型约莫10米，外形酷似大白鲨，但牙齿更显狰狞锯齿状。额头中央有一个明显的、微微发亮的银白色小角凸起。银角悬翅鲨、幼崽，还有上古悬翅血脉，看来没白等，钓到小鱼了。大鱼还会远吗？阴影中的灵白动了，庞大的身躯在龟息和伪装下，悄无声息地从背后靠近小鲨鱼。突然一个闪击，将小鲨鱼直接吞没。夜晚东海海面掀起了狂风暴雨，灵白在海里面游弋着，舌头向着四周张望。奶奶的，居然空军了！又是打窝又是做饵的，这独角锯齿鲨居然没来，真是白费功夫。突然，灵白洞悉到了前方有高级异兽，4级异兽，可算遇到个像样的异兽了。我来喽！而此刻前方的渔船在惊涛骇浪中剧烈颠簸，所有人躲船舱里面，快！这时，一个水手被黑暗中一只畸形的大手紧紧抓住，直接放到了口中。白娘娘在上，白娘娘保佑，求求您显灵啊！别他妈念了，神不会来救我们，这世上没有神。阿峰猛地抄起手边一根粗大的撬棍，爸，别去！就在此刻，大门被一脚踹开，深海王前行者狰狞的头颅和上半身堵在门口。阿兵，对不起，回不了家了。阿兵拿起撬棍，不断地击打着深海王。放开阿爸，怪物，放开他！而深海王前行者捏着阿峰，张开巨口，就要将阿峰丢进嘴里。不要！汹涌的海浪在靠近渔船的瞬间，诡异的凝固成冰雕，泼洒在空中的雨滴凝结成细小的冰晶，簌簌落下甲板，船舷迅速覆盖上一层白霜。水猴子呆滞地看向周围，来感受寒意的来源。阿爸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找到了，开饭！灵白猛然地闪现到了水猴子的头上，使水猴子发出震耳欲聋的咆哮。一时间，一群群水猴子包围了这艘渔船。完了，白娘娘被包围了。蚂蚁再多，终究是蚂蚁；就像沙丁鱼再多，也不过是座头鲸的一口点心。既然这样，那今天就吃烧烤吧！煌煌神雷，听吾敕令，电来！瞬时间，天空引起雷电乌云，几道雷瞬间劈到了水猴子们身上，而位于中间的深海王直接成为了焦炭，倒了下去。水猴子王死了，白娘娘显灵，白娘娘显灵啊！我就知道，谢谢白娘娘救命之恩，回去一定给您塑金身上高香。阿兵紧紧抱着虚弱的父亲，两人都呆呆地望着灵白。传说之中，蛇可以化龙，难道这是传说中之中即将化龙的蛇？3天后，真难吃，这水猴子肉又腥又柴，比猪婆龙差远了。19万，大海果然是宝库，6级指日可待。深渊凝视，好抽象的技能，有什么用呢？使用该技能凝视时，若敌人看到你的眼睛，将会进行一次意志力判定。若敌人意志力很高，则可以豁免恐怖凝视的效果；若敌人意志力一般，则会陷入恐惧之中，宛如直视某无可名状之存在。轻则陷入短暂幻境无法自拔，重则丧失理智，陷入疯狂，精神被不可名状的存在污染，堕入无底深渊，化为疯狂的兽。这技能还有那些深海怪物都透着邪门，无可名状之存在。西方的旧日隐士会，丧失理智妖魔，越来越多难以理解的东西出现了。灵白下意识地望向深邃的天空，树瞳仿佛要穿透云层。这世界的水看来比我想象的深多了，总有一天我会撕开这层幕布，看清真相。灵白在深蓝的海水中前行，灵石如同无形的雷达波向四周扩散扫描。大海啊，你全是水！小鲨鱼，你在哪里啊？有情况！无形的波纹蔓延开来，探测到2公里外一艘大型捕鲸船，船上还有2名金发碧眼的西方男子。白鹰联邦的船敢跑到东大陆领海，有猫腻！庞大的身躯瞬间加速，朝着捕鲸船方向前游而去。大胡子壮汉叫安德鲁，4级临阶下品，拥有技能爪击、月华斩血怒，传承着稀薄上古苍狼血脉。金发的男子叫做弗兰克，也是4级0级下品，技能很多，一眼看下去就是一个法师。技能控，看来是个巫师。安德鲁，这都好几天了，连个鲨鱼影子都没有见到。耐心点，弗兰克，5级异兽哪有那么好找？白头神鹰高速俯冲而下，精准地落在甲板上。哈哈哈，找到了，弗兰克，你的蘑菇汤又着落了，跟着他。白头神鹰泰坦堡360位，能让2个4级超凡者和1头5级异兽一起出动的鲨鱼，在这片海域只有独角锯齿鲨了。踏破铁鞋无觅处，得来全不费功夫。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这鲨鱼是我的。捕鲸船在巨鹰指引下，最终在一片深邃海域减速停下。白头神鹰在空中盘旋，锐利的鹰眼紧盯着海面，突然俯冲而下。一个庞大无比、能量反应极强的生命源清晰显现，其形态正是长着金色螺旋独角的巨鲨。近50米的庞然巨物在深蓝海水中巡弋，金色的独角在昏暗光线下流转着危险的光芒，流线型的身躯充满力量感。它似乎也感应到了上方的不速之客，游动速度陡然加快，
直冲捕鲸船。终于等到你！稀少的血脉，看来这个大家伙里面上古玄螭血脉有不少啊！金角玄螭鲨高速朝着捕鲸船撞来，海水被无形的力量抬开。来得好，来得好啊！安德鲁长啸一声，他的身上黑色而又坚硬的卷毛开始疯长，脸开始变得瘦削拉长，嘴角细长锋利的犬齿长出，手掌上锋利的爪子闪耀着寒光。数枚特制水下穿甲弹从船体隐蔽发射口无声射出，拖着气泡轨迹，精准射向巨鲨。高空中的白头神鹰双翅收拢，突破鹰障，以雷霆万钧之势俯冲入海。锋利的合金般的鹰爪狠狠刺入巨鲨颈部要害，牢牢扣死。弗兰克神情专注，口中念念有词，双手结印，一只巨大的由能量构成的半透明法师之手凭空出现，猛地插入海中，死死抓住了巨鲨疯狂摆动的尾鳍。巨鲨紧闭一只眼睛，吃痛咆哮，疯狂扭动身躯。对于巫师来说，这是一个很常用的法术，从1环巫师到4环巫师的弗兰克都喜欢用。随着多方攻击，巨大的鲨鱼身上的伤口越来越多，但是他的身形开始努力朝着深海游去。背上的白头神鹰不得不拍打翅膀扶摇而上，但白头神鹰还是被大鲨鱼拍打出来一些伤口。珍贵的灵羽漂浮在海面上，弗兰克赶紧收了起来。好东西啊，好东西，可以用来做一些法式道具，或者当做最好的施法材料。在平时，谁敢找工会会长去要这东西啊？而林白也在水下看得滋滋有味。听说4大武道世家有所谓的神兵，就是用这种高级异兽的材料做的。这种5级异兽的材料应该很值钱吧？等完事之后，把这些我不吃的材料收集到一个岛上，交给唐老头。另一边，鲨鱼刚想返回海底，紧接着一头撞上了一张巨大的特制材料渔网。一切都很顺利，我还以为很难呢，没想到如此轻松。东大陆的超凡者实力真的不行啊，尤其那群自以为是的武道家老古董。等这个大鱼挂起来，离开水还不是任我们宰割？老伙计，多谢了。安德鲁轻轻抚摸着神鹰，开心的大笑。我靠，就这么结束了？自己现在要不要出手啊？感觉这个憨憨鲨鱼似乎被这群人摆了一道，败下阵的速度有点快。不过林白突然想到了一个问题，不对，这憨憨不是还有一个啥破灭金光吗？这大家伙还真是难缠，我的精神力快支撑不住了。这个大家伙确实厉害，一个技能快把我透支了。他再不睡过去，我就要睡过去了。就在此时，巨鲨忽然将独角对准捕鲸船，金色独角上一道金光聚集。林白从金色光芒之中本能地感受到一股极其强烈的危机。果然，一道极其凝练的金色光柱瞬发而至，直接发射到白头神鹰身上，使他瞬间倒地。而这一击之后，大鲨鱼似乎耗尽了全部的体力，摇摇晃晃地朝着水下游去。破灭金和光，这特么是5级异兽的攻击力！这个破灭金光太强了，凝聚到极致的一瞬攻击，破灭一切，与泰坦巨兽湮灭巨蜥的湮灭吐息有异曲同工之妙。靠北，我这一身技能里面，单纯论破坏力，没有一个能和这个金光媲美的。林白很庆幸自己没有第一时间出手，不然这金角玄螭鲨这一击，自己还真不一定能躲过去。这鲨鱼也是狡猾，如果一开始使用这一招需要蓄势，说不定敌人有所防备，就不一定能建功，甚至会想办法打断你施法。毕竟这个技能施法前摇有点长，但是趁着敌人以为自己不行了的时候，最松懈的时候，直接一发入魂。那个泰坦组织根本没有发现，这个所谓的独角巨齿鲨最强大的杀招是这个破灭金光。毕竟他们不像我一样有洞悉，果然不能小瞧任何一头高级异兽。林白回想起来所遭遇的高级异兽，感觉到了几个异兽的差距。也有可能上古玄螭比上古墨蛟厉害一点，哎，管他呢，反正都是蛟龙血脉。从今以后，破灭金光属于我了。再看捕鲸船上已经乱成了一片，林白打算先解决这些西方异能者，先解决这些外来者吧。这大鲨鱼身受重伤，凭借着血液气息也能找到它。捕鲸船上，安德鲁和弗兰克直接傻眼。此刻两个人站在即将沉没的捕鲸船上，大眼瞪小眼。没了，都没了 ，fuck， 全没了，我完了，会长真的会吃了我的。想起来可怕的工会会长，异兽猎人工会唯一的6级超凡者，那个恐怖的男人。弗兰克，我们逃往东大陆吧，从此以后再也不回西大陆了。西大陆已经没有我们2个容身之处了。又不是我把白头神鹰接出来的，我为何要跑？傻子，你真以为会长会放过你？无所谓啊，大不了我会苍白之塔就行了。一个4级超凡者无缘无故偷偷摸摸进入东大陆，一旦被那边的武道家知道，你也没有什么好下场。怕是狗屎一样的泰坦组织，还好意思说研究异兽，连这么重要的异兽能力都没有研究出来。刚刚那一道激光一样的东西，别说5级异兽，6级异兽都挡不住。或许他们知道，只是没有公布出来。弗兰克想起来另一种可能性，毕竟泰坦组织花这么多精力和代价研究异兽，4级超凡药剂都可以送出去，然后把这些来之不易的异兽信息系统公布于众。难道这是一个慈善组织吗？弗兰克现在想想，
觉得这个突然冒出来的泰坦组织一定有所图谋。好了，弗兰克，你决定好了吗？我还是要回西大陆。那好，一人一艘求生艇，再各自带一些装备和物资。以我们4级超凡者实力，各自平安回去也不是什么难事。安德鲁声音刚刚说完，2道冰箭忽然一前一后袭来，只见林白一个冲刺，一道电光，两人还没反应过来就被烧成了焦炭。解决之后，林白看着在水里面扑通哀鸣的白头神鹰，这白手玄灵鹏其实也很强，只可惜大意了，没有闪，被金角玄吃鲨致命一击攻击到了，可惜了。3天后，林白已经完全吸收了白手玄灵鹏的全部灵气，你获得灵气12万点，你可以从鹰眼 LV5、鹰爪 LV5、鹰鸣 LV5、拍击 LV5、扶摇直上 LV5，5个技能任选其一。不是还有一个云城万里吗？云城万里技能为上古风鹏血脉专属，无法选取。那我吸收上古风鹏血脉可不可以？玩家本身蛟龙血脉与风鹏所属的鹏鸟血脉无法兼容，不可同时存在。好家伙，听说神话传说中金翅大鹏鸟之类的还以龙为食，这么一想，好像这2种血脉确实没办法同时存在，的确是水火不容。哎，我们龙族什么时候才能站起来？林白甩甩脑袋，不再纠结血脉的事，他看着5个技能，犹豫思考着。鹰鸣制造音波攻击，我只想做一条安静的美蛇子。鹰爪现在连爪子都没有，学啥爪功？等以后有爪子了，直接学龙爪手不更强。拍击这玩意儿没翅膀怎么拍？鹰眼辣鸡还不如我的灵石感知好用，还是选择扶摇直上吧。大鹏一日同风起，扶摇直上9万里，多煞。但林白看完技能介绍后，就瞬间失望了。好吧，原来是凭空制造龙卷风攻击敌人，以5级异兽的实力，大概能造个藤田吉树蚁 F2级的中等龙卷风。这种级别的龙卷风能把木板房的屋顶和墙壁吹跑，掀翻汽车啥的。先收着吧，技多不压身。系统查看我的个人信息，还差13万，再吃掉金角玄吃鲨就应该够了。先试试扶摇直上技能。林白直接飞到小岛上，平地起旋风，一个沙龙卷迅速成型，笼罩了大半个岛屿。但是沙尘暴就持续了1分，就消失了。还行吧，覆水技能可以看成是幻羽，扶摇直上就是呼风，天罡36法之一的呼风幻羽成型。面对疾风吧！随后林白把白手玄灵鹏的灵羽等吃剩的材料放到一个小岛上，想着通知唐怀远来拿走去换4级药剂。唐老头子到现在也没找到合适的药剂，看来还得靠我。目前只见过那个狐狸精用的是狐类药剂。林白对让林若雪变成狐妖，这是依旧念念不忘，就想找到一个适合她的药剂。蛇类、猫类药剂也少见，算了，慢慢来，以后实力强了找高阶异兽容易。听说林若雪现在也是正式武道家了，只要不浪，陆地上还算安全。其实金角玄吃鲨血脉也不错，但对我有用，不能拿去做药剂。况且他应该也不想变成鲨鱼精吧？林白想象的画面，鱼鳍、鱼鳃、鲨鱼尾巴，活脱脱又一个女版水猴子。还是算了，要坚持狐狸精、猫耳娘、蛇妖路线。之后，林白潜入海中，追寻着金角玄吃鲨的血腥气息，一路向深海游去。老挝在下面，还好刚吸收了深潜技能。越往下，光线越暗，100米、200米、500米、1000米，彻底进入黑暗的深海。林白没想到这鲨鱼能潜这么深。找到你了，在他的灵识感知中，金角玄吃鲨正躲在一个巨大的海底洞穴里休憩，深度约4000米。林白放慢速度，悄然靠近洞口，洞口血腥味浓重，吸引了不少深海生物。鲨鱼也察觉到了不速之客，冰霜吐息。林白张嘴就是一吐冰霜吐息，前方的水域瞬间凝结成冰，将大鲨鱼冻住。100万伏特，100万伏特，连续2发深度电疗，虚弱的鲨鱼在狭窄空间里毫无反抗之力。林白也累够呛，没停歇，咬住鲨鱼伤口，毒液拼命注射。看着大家伙挣扎减弱，抽搐停止，最终没了气息。随后林白将鲨鱼带回洞穴全面吸收。6阶，我来了，开始进阶。林白把灵气值全部转成能量注入身体，蜕变开始。头好痒。林白感觉头部有东西要长出来，要长脚了，这么快就要化龙了。经历10几次蜕皮重组，林白终于晋升到灵阶上品6级异兽，身长达到50米，力量澎湃，双白色鳞片更加厚实密集，颈部、背部尤其坚硬。八蛇吞象总算来了，纯天然储物空间。八蛇吞象效果：一、直接吞噬体型小于等于自身10倍的死物存入肚里乾坤；二、直接吞噬体型小于等于10倍的一种，无需咀嚼，胃里多了个混沌空间。不知道破灭金光和湮灭巨蜥的湮灭土蜥哪个强？可惜现在打不过他，不然真想试试。这时手机震动起来，原来是唐老头子的消息。前辈，您需要的4级狐类异兽超凡注射药剂找到了。咦，好消息！虽然4级比想的差了点，但狐类药剂罕见，有就不错了。注射成功没？找到了，但没有完全找到。林白看着信息，一脸忙。找是找到了，但没买到。卖家要以物易物，现在挂拍卖行了。1个月后帝都线下拍卖，晚辈没有拿得出手的东西，无能为力了。等我回去，我有办法。此时世界的另一边，长白沙天池平静的湖面突然出现一个诡异漩涡，一座古朴石门缓缓升起，紧接着
一位性感的绝世美女踏出门户。外面的世界可真香啊！恭迎产主回归。龙哥快看，湖中心有人，还发光。我操！湖面上有门，这些人绝对是超凡者，拍下来指定能火。吾被囚500年，被逐出故土，尔等蝼蚁竟敢亵渎窥视，自寻死路。他右手隔空一按，金光巨掌瞬间出现在山顶，将2个主播拍倒。极乐神掌，产主神威，金蝉叫千秋万代。产主好奇地把玩着战利品，此乃何物？为何内有无知影像？里面为何有无知画像？666分是何意？欧派又是何物？回禀产主，此物名手机，乃当今书信之器。会发光的书信，当今是何朝代？回产主，如今无朝无代，大千亡了100多年了。世事变迁，沧海桑田。另一边回家路上的林白遇到了一辆游轮，林白前行在游轮下方深海，紧紧跟随。免费导航，真香！海上哪来这么多蚊子？林白尝试释放6级威压驱赶，蚊子异兽群无动于衷，居然不怕！卧槽，好大的蚊子！这肯定是异兽，快跑啊！异兽来袭，快进船舱！甲板上人群奔走，尖叫，乱作一团。所有人都进入船舱里面，只剩下陈龙和小雨还在门外。请开门，让这个小姑娘进去。我是超凡者，我来解决蚊子。开门！你想害死所有人吗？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，就该让他们超凡者对付这些蚊子。海底下的林白看着船上的情况，原来是个先天武道家，真可怜，被这帮弱者道德绑架了。要是我就打烂门进去了。蚊群源源不绝，陈龙见赶力竭。倒霉，要是不多管闲事去救人，早就进船舱了。现在不但自己没进去，还连累小雨跟我一起冒险。同时，陈龙瞥见舱内红福，一脸惊讶。黑虎门掌门红福，算了，他不会出手帮我的，还得靠我自己。升龙拳，这是要拼命了？难道你要死在这里了吗？和你斗了这么多年，看着你落入危险，居然还挺伤感的。或许是来自于武道家的惺惺相惜吧。毕竟在异学者横行的西大陆，坚守武道的武道家就剩我们这寥寥几个了。陈龙已经精疲力尽了，突然想起师傅的嘱托，保护好小雨，保护好你自己。到头来谁都没保护到，对不起了，小雨。为什么这时代还有这样的武道家？罢了，谁让咱们是冤家，就帮你一把吧。红符黑色真气涌动，直接冲向蚊子大军。2个先天初期，嘿嘿，小小游轮，青龙黑虎齐聚了。林白神色一动，看向天空，有大的来了。一只战斗机大小的蚊子破空而来，领头的是只更大的蚊子，它后面跟着密密麻麻的蚊子大军，好几百只。居然是5级的，没想到还有这么好的事，天上掉蚊子肉馅饼。这些怪物到底哪里来的？黑虎，一起联手吧，不然在这大海你我逃不掉。联手也不是5级对手，你真要为救普通人，搭上你和小雨性命了。陈龙，时代变了，你不走我走了，我可没你慈悲。就在2人对峙时，一道金光从天而降，直接射向蚊子大军。快看，那是什么？这破灭金光效果真不错。而陈龙望着衰落的蚊后，十分的惊讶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回事？刚刚那道金光哪来的？不清楚，金光一闪，他就倒下了。而船上的人群也走了出来，得救了。可紧接着林白突然一个闪身出现在了船上，属实把众人吓得不轻。这特么又是什么怪物？有完没完？毁灭吧，赶紧的，老子累了，不想活了。人间不值得，我怎么感觉像白娃？有脚，是龙吗？龙的脚不是这样，好像真的是白娃。红符，陈龙看着林白，面面相觑，不敢动弹。林白没有理会这些人，张开大口，吞噬嗜血狂蚊皇后。统御听着挺装逼的，应该不错，就他了。有了这个技能，岂不是可以收小弟当老大了？以后出门带着一帮小弟，想想就拉风啊！还可以驱使他们996天天加班去抓低级异兽，我只需要坐享其成，挂机升级，岂不美哉？林白看着迷茫不知所措蚊子异兽群，来了主意，倒是可以用他们试一下统御。林白散发出一丝精神力量，落到一个蚊子异兽身，收服成功，你获得随从嗜血狂蚊，随从嗜血狂蚊，品阶1级，凡阶下品。技能洞穿 LV1，这就成功了。那只被林白施展了统御技能的嗜血忽然飞起来，恭恭敬敬的在林白的身边悬飞着。好像这个技能并不能无限使用，以我如今的精神力，大概最多可以统御1000只左右的1级随从。随后林白又把剩余的蚊子大军全部吸收，晋级7级也是到达了1/5。如果再有这种大群异兽，简直不要太爽。林白俯视陈龙和红符，即便是4级武道家，也只是大点的蝼蚁。林白意念一动，对2人使用统御技能，但毫无反应。果然不行，人非灵虫类，乃蝇虫之长。林白吃完，钻入海底，游轮继续前行。喂，陈龙，看到那白蛇眼神了吗？感觉有化龙的趋势。蛟龙，早绝迹了。对了，你为何离开西大陆？黑手套组织不要你了。你怎么不找古董呢？第9区开除你了。才不是，陈叔是为送我回家。
坏叔叔略。我向第9区请了长假，前段时间在岛国发现了一些不得了的东西。岛国发现了什么？保密，这些事情不能让你们黑手套的人知道。我脱离黑手套了，在那待着没意思，我只想变强。这次去帝都参加拍卖会，据说有突破先天瓶颈的丹药，还有残缺神兵。算了，我要送小雨回家。1日后，林白跟着游轮回到了帝都郊区的白云水库。好穷，连个水生异兽都没有。不过离帝都太近，有异兽也轮不到我。上杨家早就抓了，我这形象没法去拍卖会，只能依靠唐怀远了。就在这时，林白手机响了。前辈，我到了，您在哪里？林白临时感应到一队车向水库驶来，在边上停了下来。唐怀远和唐新月从一辆车里走了下来。唐怀远带着唐新月和一众唐家弟子来到白云水库边。爷爷，前辈是在这里吗？嘘，别说话，安静的等。身后的唐家弟子们百无聊赖，又不敢出声，满心疑惑，这是什么大人物，竟然在这里？林白破水而出，俯视唐怀远一行人。林白探测他们的实力，内心失望。老唐还是老样子，突破先天无望了。唐新月是后天化境，进入先天指日可待。其他弟子都是后天外境、内境，没一个能打的，不好带啊！你们把我专门请人定制的超大屏幕手机拿过来，小心点，别弄坏了。前辈，这是晚辈请白鹰联邦公司为您量身定制的智能手机。身后的其他弟子们懵了。家主说的前辈是这巨蛇，老爷子怎么认识这恐怖的异兽？难道是家族的守护神兽？世界太疯狂了，异兽都用手机了。林白用舌吻在屏幕上敲出。做得不错，我很满意。前辈您开心就好。拍卖会什么时候开始？提前了3天后开始。我这里有些高级异兽材料，交给你，务必拍下那只4级狐狸类超凡药剂，剩下的尽量换3级、4级药剂，越高级越好。白前辈为何执着狐狸药剂？没问题，前辈。但若卖家看不上材料，我也没办法。无妨，不卖，我自有办法。唐怀远心一颤，不由得慌了起来。前辈，这是帝都，有上杨家坐镇，您别冲动。放心，我不冲动。前辈心里有数就好。晚辈是怕您与上杨家冲突。4大世家底蕴深厚，有先天之上老祖坐镇，还有祖传神兵或者其他未知底牌，还是小心为上。对了，材料在何处？都是什么等级？你们闪开！林白将超大手机纳入肚里乾坤，瞬间让下面的人吓了一跳。那么大东西哪去了？吃了。随后林白又将收集在肚子里的材料吐了出来，堆成了小山。袖里乾坤，湖中日月。爷爷，你说的是什么？这是上古炼器室储存物品的大神通。这就是八蛇吞象，别脑补了。唐怀远看向材料山，拿起一片锅盖大的铃，不由得兴奋起来。3级异兽残留气息，好东西。紧接着，唐怀远目光又被一根电线杆粗的金色螺旋独角牢牢吸引住。这应该是4级异兽的吧？轻轻触摸，感受独角的气息，紧接着面色巨变。不止4级，这心悸感，先天初期武道家都没这么强。难道是5级？5级异兽，这可是异兽排行榜前列的存在。等等，这角像独角巨齿鲨的，难道白蛇前辈出海就是为猎杀它？有了这东西，这次拍卖会就有把握了。全部打包到车上后，林白还有一些事情交代给唐怀远。看到合适丹药或物品，你也可买下，除我必得的4级胡剂，其余由你支配。如果没有买到，第一时间告知我。全听前辈的意思。系统大爷，这些用不上的垃圾技能能融合掉吗？可以。怎么操作？请等待系统下一次更新。靠，下次更新啥时候？得，你牛！上次更新是因为蛟龙血脉，下次要等到什么时候啊？他正琢磨着，临时忽然捕捉到5公里外一只黑色大鸟正自由飞翔，形似超大号八哥，鸟后面追着一辆车。异兽，车里还有个1级超凡者的小菜鸡。李青坐在车里，头探出车窗。九妹，回来！我不捏你嘴了，行不行？李青在车里欲哭无泪，这蠢鸟被他捏嘴不让骂人，居然赌气飞走了。他怕八哥被人抓，硬是从5环追到了6环外的白云水库。抓回去就给你钉个超大笼子，别想再出门。林白的灵石锁定着天空的八哥。有意思，本来没想吃它，但这被动技能妙啊！林白冲出水面，一口将八哥吃掉，瞬间让李青大惊失色。走，快走，回学校。幻觉吗？那到底是什么怪物？这么大，是4级、5级还是泰坦级异兽？疯了，帝都有这种东西了！九妹，你好惨，毛都没剩。回到海底，林白用新技能学蛇练习说话。红鲤鱼与绿鲤鱼遇驴，800标兵奔北坡。浑厚清晰的人声缓缓从蛇口中传出。我终于能说话了，感谢八哥，感谢系统。拍卖会开启之日，唐怀远一早便带着唐新月抵达，身后跟着几辆装满异兽材料的大卡车。上古炼器室用灵石交易多好，既能当货币又能辅助修炼，
哪里用得着这么麻烦的把材料拉过来？希望灵气复苏能重现灵脉吧。哟，老唐，你也来了。老李，好久不见。这是你孙女。李爷爷好。小月好。老唐，可以啊你虽然天赋不行，但后辈争气，小年纪就已经后天化境了，突破先天有望啊。不像我家那几个不成器的。嗨，也就那样，还需要磨练。拉倒吧，别凡尔赛了。你这卡车里装的啥？异兽材料吗？想看看能不能换点好东西。你不打算弄点？我就看个热闹。听说今天的拍品里面有一枚上古丹药，吃了能助人突破境界。我们这种后天吃了，说不定能摸到先天门槛。不过话又说回来，没实力拿到手也是催命符。是啊，匹夫无罪，怀璧其罪嘛。老李凑近卡车，车上的材料被特殊布料盖着。老唐，这么大车装的是3级异兽材料。说出来怕你不信，里面有5级异兽材料。拉倒吧，吹牛不打草稿，爱信不信。小月，走，我们进去吧。唐怀远拉着唐新月走向会场，会场内人头攒动，基本上都是3级以上超凡者。入场者皆佩戴拍卖行发放的红色狐狸面具。唐怀远祖孙在后排落座，而拍卖台上是一个身姿妖娆、身着仿古汉服的女子，她戴着纯白狐狸面具，神秘而魅惑。宝清拍卖行的主人，没错，别看她长得年轻貌美，我爹说她快200岁了。200岁还能保持着身材？这就不清楚了，反正我太爷爷见过他，可能是用了传说中的驻颜丹吧，又或者说他是先天之上的。不是只有4大家才有先天之上的武者吗？谁知道呢？诸位武道家超凡者，上午好！值此秋日，宝清拍卖会再起，我是本次拍卖会负责人兼主持人白冰。拍卖现在开始。投影亮起，展示拍品目录。唐怀远一眼锁定第3位的4级狐狸类超凡注射药剂。祖宗保佑，一定要让我拿下。第一件拍品烈火刀，是一柄造型粗犷的鬼头大刀。这第一件拍品名为烈火刀，是用最尖端的合金融合4级异兽烈火蟒材料打造而成，吹毛断发，削铁如泥，注入先天真气，可激发火属之力，刀刀烈火，刀刀暴击。武道家朋友们可不要错过，一学者一可赠亲友。现在为大家演示一遍。一位助理爆发出先天出气的蓝色真气，持刀注入真气，刀身腾起熊熊烈焰，空气焦灼。好刀，先天当助理，宝清拍卖行深不可测啊。我这助理修炼的是阴属性真气，若是阳属性真气会更强。这把刀的买家需要一部先天武道功法或者5级异兽材料。台下沉默。刀是好刀，但不值这个价。第二件拍品魔多之剑，一枚宝蓝色戒指置于颈盒。此乃稀罕物，系大陆苍白之塔五环巫师杰作，唯一功能佩戴后念诵咒语，可瞬发4环防御法术。魔多的守护抵挡4级超凡者全力一击，最关键的是就算普通人也可以使用。不过需要说明一点，每次使用后需灵气温养才可以恢复，灵气越能恢复越快，最短也要1天。我给诸位演示一下。白冰叫一位拿着扫帚的保洁大妈上台。这是干哈了？白冰将戒指递给大妈，心中默念：以无之剑铸彼之盾。大妈身上出现一层盾。这件拍品的卖家急求5级或以上异兽材料，仅一次交换。好东西，倒是可以给林若雪防身用。问一问白先生的意思。他立刻掏出手机发消息：林白请示。白云水库里，林白正用舌吻戳着超大手机，美滋滋刷视频。帝都8G 就是爽，海上那破信号完全没法比。手机震动，唐怀远消息弹出：白前辈有一个4阶防御性的超凡道具。巫师的小玩意儿有点意思，给林若雪当新手护身符正好，可以用5级鸟语试试。原则上主拍药剂，其余你定。白冰等待片刻，以为又要流派。一位男子爆发先天气息起身，5级异兽披甲灵龟的鳞甲1片，可否？当然可以，但仅有1片的话还不够。5级异兽材料哪这么好找？难啊！5级异兽白头神鹰的灵羽可否？当唐怀远爆出5根白头神鹰灵羽时，全场哗然。白头鹰，那可是位列异兽榜360位的异兽，异兽猎人工会会长的大宝贝啊！卧槽，真有人杀了？不可能吧？那异兽超音速飞行，羽毛硬过合金，导弹都未必打得着，谁能打死它？这位朋友，请问是多少根灵羽？又是何种灵羽？3根上等飞羽。白冰脸上露出一丝微笑，环视全场。各位贵宾，请问还有没有比3根白头神鹰上等飞羽更高的报价？台下鸦雀无声，没有人再敢出价。白冰见状，果断地落下了拍卖锤。恭喜这位朋友成功拍下魔多之戒。紧接着，白冰的语气变得严肃起来，带着一丝警告的意味。会后请随我进行材料鉴定，若是有假，莫怪我白冰不念情面。白冰身上爆发出一股冰冷刺骨的威压，瞬间笼罩全场，所有人都感到一阵寒意和压力。好了，我们来看下一件珍贵的拍品，4位火灵狐的超凡注射药剂，完整的一套，总共10支。工作人员抬上了一个箱子，箱子打开，10支火红中透着粉晕的药剂静静陈列。狐类异兽本就珍稀，4级更含有，武道无望者不妨转投此图，4级可期。
另外，我建议给女性使用，毕竟从过往经验看，女性的更匹配，否则容易成为妖魔。此前拍品卖家需要先天功法或5级及以上异兽材料，当然5级超凡药剂也是可以的。先天功法六脉功，大理段氏祖传的六脉功竟然被拿出来换超凡药剂了，真是丢人啊！我用4阶的超凡道具麻痹拳套来换，这个拳套只要往里面注入真气，攻击的时候就有一定几率触发麻痹特效，让对手动弹不得。报价的声音此起彼伏，竞争相当激烈。唐怀远坐在座位上，显得很有耐心，一点也不着急。等到报价的势头稍微缓和下来，没什么人再出新的高价时，他才不紧不慢地站了起来。5根白头神鹰上等灵羽可否？如果卖家觉得5根灵羽还不够，或者不想要灵羽，我这里还有别的5级异兽的材料可以换。就在一瞬间，全场哗然。靠，刚才还说3根，可这真把猎人公会吉祥物炖了。还不止一种5级材料，这家伙难道是搞5级异兽材料批发生意的吗？卖家对您说的白头神鹰灵羽确实很感兴趣，不过他想先听听您说的另一件5级异兽材料是什么，然后再做决定。独角巨齿鲨。空气瞬间凝固，全场所有人都止不住的颤抖起来。居然是独角巨齿鲨这凶兽，合着天上飞的水里游的全到你锅里了。既然能猎杀独角巨齿鲨这种级别的凶兽，请问是何部位？当然是他头上那根标志性的金色独角。卖家想用那一整套4维火灵狐药剂来换您手里的这根独角巨齿鲨的螺旋金角，而且为了表示诚意，他愿意额外再赠送您2件我们这次拍卖会名录上的超凡物品，您看这个条件怎么样？说完，只见助手闪现到身边，递上清单：烈火刀、麻痹拳套、妙蛙战士药剂、螳螂刀客药剂、琳琅满目。这卖家底蕴真够深厚的。此时我需请示那位猎杀巨鲨与神鹰的前辈。随后，唐怀远立马联系了林白，并说明了情况。成交，赠品我要妙蛙战士与螳螂刀客2种4级药剂。恭喜，您已连获2件中宝。而正在水下的林白也接收到了唐怀远的消息：白先生，拍卖将结束。我拍下了不少贵重物品，怕被别人盯上，若是出事，还需要您救援。无妨，如果出事，你把位置发我，我必然全力赶过去，你放心吧。回完信息，他蛇瞳瞥向宝清拍卖行的方向，闪过一丝冷芒。拍卖尾声，最后一件拍品呈了上来，一只古朴玉瓶，瓶身铭刻着晦涩古字“先天造化丹”。各位贵宾，现在呈上的是本次拍卖会最压轴宝物——先天造化丹。先天造化丹争夺异常激烈，远超唐怀远预料。他低估了丹药对武道家的诱惑力。一件5阶超凡道具换这瓶先天造化丹。林白在海上遇见的洪福也在拍卖会上，正在思考着，这次回来就是为了这造化丹的，要不要拿出那件从西大陆顺来的疑似上古陈龙焰的神秘符迹？哎，罢了罢了，靠自己吧。这件东西感觉不简单，就怕露出来惹麻烦。最终，丹药被神秘牛首面具人拍走。拍卖会结束，白冰来到唐怀远拉材料的车验货。不错，货真价实。这位朋友，要不要交换个联系方式？以后有好材料需要售卖，可以随时找我。当然可以。唐怀远指了指没花出去的材料，剩下的这些材料我正好需要处理。好啊，好啊，我也正好需要一些高级异兽的材料。这样吧，你剩余所有材料归我，我再给你3支4级和10支3级超凡药剂。没问题，那就多谢白女士了。不客气，咱们互利共赢嘛。唐怀远带着满满几箱药剂，心满意足离开。本以为会有人跟踪截胡，但一路平静。目前倒是没有尾随，这样最好，省得麻烦白先生了。当车开到白云高速，眼看快到白云水库的时候，一个面具男直接拦住了去路。有一个坏消息和一个好消息，你们想先听哪一个？坏消息，禅主出来了。什么？是那个掀起禅灾的禅主吗？最后一代禅主不是被4大世家的老祖们联手封印在金禅洞天了吗？而且还把洞天入口都湮灭了，不可能出来啊！因为他早留了后手，将洞天道标提前告知了12元辰神主。这一代元辰神主通过道标找到了洞天位置，并在长白山天池部金蝉托鞘阵将他放了出来。这些家主是如何得知？这些是各世家家主代代相传。那好消息又是什么？好消息是，禅主出关时，老祖已感应到，连夜过去与他在长白山大战3天3夜，2人不分伯仲。这说明他现在只是金丹初期，远非昔日元神老魔。现在4大世家的金丹老祖们正在合力追剿他，兵对兵，降对降。我们也需有所行动。4大家族商议决定，重启世家行走这一职位，每家选1人，带头讨伐金蝉教余孽。末法时代已过，我4大世家是时候顺应潮流，真正出世了。此事全凭自愿，各位有没有什么想法？这12元辰神主的实力如何？从目前得到的资料来看，最强的是佩戴龙首面具的腾云神主，是一位先天后期巅峰武道家，还有2个6级异学者，
佩戴虎首面具的黄蜂神主和佩戴猴首面具的六臂神主，其余的应该都是5级超凡者。此话一出，众人沉默了，实力悬殊太大，怕不是对手。我来吧。好，老八你卡在后期已久，一位苦修飞上策，下山入红尘历练一番，归来之时或可丹成。而此刻高速路上，大力神主围住了一辆大巴车，众人十分愤怒。干嘛呢？高速上碰瓷，赶紧挪开！小伙子别说了，这人不对劲。超凡者怎么了？时代变了，要讲法律，有本事去海上杀异兽啊！在这里装什么？郭家的蝼蚁。大力神主右拳毫无征兆的向前一挥，白领男子瞬间被打向远方，人群爆发出惊恐至极的尖叫和哭喊，四散奔逃，场面彻底失控。超凡者就是可以为所欲为。听好了，在场的所有人，若是虔诚信仰无主，金盏老母，我可饶你们一命。阁下何人？竟然公然屠戮凡人，破坏规矩，不怕上杨家问罪吗？上杨家在我金盏教面前算个屁！我主金盏老母法力无边，无人能及。我看你们2个也都是后天外境的武者，尤其是这个小姑娘天赋不错，加入我金盏教做圣女如何？不然的话，大力神主伸出巨掌，将唐怀远装有药剂的箱子直接举了起来。给你10秒钟考虑，10、9、8、3、2、1。唐新月不为所动，很好，去死吧！唐怀远额头冷汗直流，眼神焦急。白先生怎么还没到？大力神主正要出手，一股致命的危机感骤然降临。下一刻，一枚无声的透明钉见精准命中他的头部，巨大的冲击力将他狠狠砸飞。什么人都洗老几！快看，那是什么？原野上，灵白高速贴着地面疾驰而来。白先生终于到了。区区5级的渣子也敢抢我的东西，说吧，你想怎么死？高度人员妖王，我就顺手抢个东西，怎么抢到妖王头上了？嗨，妖王前辈息怒，我是金盏教邪恶元神神主之一，大力神主，抢东西悉乃封我家主人禅主其命，迫不得已啊！前辈想必听过金盏教威名，我叫鼎信使，邪恶神主皆如您这般妖王强者。金盏教什么玩意儿？没听说过。前辈可能是近些年才晋升的妖王，没听说也正常。我金盏教在上古时代赫赫有名，说起来和您还有渊源。教中曾有西雾神主青蛇郎君，也是蛇主大能。前辈若饶我眼见您见禅主大人，到时西雾神主机位便是你的了。禅主老人家巅峰期可是元神大能，定能指点您修行。元神期大佬，那不就是7级以上，这么强？原来如此，不知道禅主现在在哪里？禅主他老人家现在被4大世家的几个该死的金丹期老不死纠缠着，无暇分身。那就是说，这个禅主现在不在这边喽。糟了！大力神主转身就逃，爆发全力跃向空中。风来，一道通天彻地的狂暴龙卷风瞬间成型，跃至半空的大力神主被吸进了风里，身不由己的在风柱中疯狂旋转哀嚎。唐怀远看着天空的龙卷风，十分的惊讶。白先生到底还有多少底牌？雷电之后是冰剑，冰剑之后是飓风。这么大的动静引起了广泛的关注，围观群众把现场画面拍摄下来，发到网上。这白蛇竟然长出了独角，难道要化蛟了？看这样子，应该至少6级了。帝都出现这么大的异兽，必须处理一下。那就让我这个新人释迦行走，去会会他吧。白云高速路上，灵白粗壮的蛇尾将晕头转向的大力神主卷住。你不能杀我，我是金盏神主，禅主不会放过你的。叫家长打了小的来老的，抱歉，我不吃这套。药剂在哪里？在那个车子的货箱里面。突然间，灵白巨大的蛇头猛地转向帝都城区方向。上阳八在高楼大厦间以极快的速度飞檐走壁，动作轻盈流畅，轻松越过巨大的楼间距，最终停留在靠近白云高速的一栋大楼上。先天后期嘛，整个帝都也只有上阳家才可能有了。乌那小蛇，速速离去！你说啥？大声点，我听不见。这么小声还想开军舰？咦，居然口吐人言！可是你的境界分明还没有达到妖王啊，有意思。哦，你说这个啊，我自学的。我不仅会说优美的东大陆话，我还会西大陆的话。How you doing？ 这白蛇不对劲，看着蹊跷，这架还要不要打呢？不打吧，帝都可是自己家的地盘，还能在自己家里面怂了？打吧，可是感觉面前这个6级异兽来历有些不简单，甚至可能全盛时期就是妖王，那可是堪比家族老祖宗的存在。现在是特殊时期，能少惹事就少惹事，但是要是被其他3大世家看到自己上阳家如此怂包，岂不是闹笑话？敢问是何方的妖王，在哪座洞天福地修行？不知道来帝都有何贵干？花果山水帘洞是也。我奉上阳家主之命，来诛杀金蝉教余孽，没想到已经被道友诛杀，在此谢过道友。不知道这金蝉教的余孽哪里得罪道友了？你是说这个人啊？他抢我东西，我作为一条遵纪守法的好蛇，自当行侠仗义，为民除害。这个白蛇居然还特么懂法。好，
当真一条性侠仗义的好汉。哦不，好蛇，不知道友接下来是何计划？赶紧走吧，别给我添麻烦了。我回家。那道友请回吧，毕竟道友威势过于强大，在凡人急去之地，容易引起恐慌。不过走之前，我想和你打一架。早已听闻四大世家名震天下，北方超凡势力以上阳家为尊，我当然是想要领教一下。白先生，你确定？这可是上阳家。你们退下吧，离此地远一些。上阳八盯着远处的林白，沉默片刻后，摆开一个古朴的起手式。上阳世家，上阳八，请赐教。卧槽，上阳世家的出手了！我在帝都生活了这么久，第一次看见上阳世家的人，今天这趟出来的值了。那条白蛇也不简单，口吐人言。要么是身负妖王传承，要么曾经就是妖王。东大陆最强的武道家要出手了。今天让西大陆那些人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武道家。上阳八猛地跃出，朝林白扑过来。上阳九真功第3针开。林白猛地发力，轰然跃起，巨大的蛇尾甩向上阳八。上阳八金色真气凝聚成一个巨大的金色手掌，金色的真气巨掌与林白的白色巨尾猛烈对撞，冲击波向四周扩散，将地面的尘土碎石猛地掀起。林白巨大的身躯重重砸在地面，激起漫天烟尘。上阳八则借力向后一个空翻，稳稳落回地面。就这，有点东西，但不多。刮痧呢？靠，这防御力不科学。不过我也只用了30%的实力，看来要严肃对待了。道友这肉身强度，着实让我等人族羡慕啊。不过接下来我可就要认真了。上阳9针第6针。上阳八周身金光暴涨，真气形成一个高约30米的金色巨人虚影，瞬间出现在林白身侧，金色光掌狠狠朝林白拍下。林白侧身闪过，舞动蛇躯与金光巨人展开硬碰硬的肉搏，每一次碰撞都爆发出震耳欲聋的巨响和冲击波。上阳八再一次猛烈对撞后借力远遁，金光巨人虚影微微波动，他悬浮在半空。道友真让我意外啊，居然可以和解锁2/3能力的我对战这么久。要知道我真的好久没有使用过全力了。不过看你的样子，显然也没有使出全力吧？这比让你装的，再来。比我开大是吧？上阳9针全开。包裹上阳八的金色真气巨人虚影轰然消散，取而代之的是自他身后冲天起的一道高达100米的金色真气大幕。围观群众看着眼前的一幕，面色巨变。我靠，这是特效吧？别看了，赶紧躲远点吧。溜了。新月，退远一点。所有围观者都全部向后退。这家伙果然有点东西。道友看招，上阳庚金神剑诀，剑来。数百柄一模一样的金色剑气密密麻麻地浮现在大幕之前，组成一个庞大而森严的庚金剑阵，剑尖齐齐指向林白。上阳八右手并指猛地向前一挥，去！数百柄金色剑铺天盖地地朝着林白击射而去。来得好，风来！一道通天飓风瞬间在林白周围拔地而起。覆水，附近小河的水流被无形力量牵引，逆流飞起。寒冰吐息。这招杀伤力也不怎么样嘛，也就给我刮了个痧。什么？这都打不死你，就冒了点火星子？林白巨大的蛇尾将上阳八卷住，举到自己巨大的舌头前，冰冷地俯视着上阳八。卧槽，上阳世家的人输了，怎么可能？牛逼啊，把上阳世家干倒了！这一兽要踩着上阳世家的名号出大名了。白先生，不愧是我永远的神。你输了，我只需要轻轻一用力就可以将你捏爆。道友，切磋，点到为止啊！哇，你刚才用出那招万剑归宗也是这么想的吗？嘿嘿，上头了，道友莫怪。不行，输了你就得该我加餐。上阳八瞳孔骤缩，脸色瞬间煞白。不要啊！住嘴！道友，嘴下留人。林白和上阳八惊讶地看向声音的方向。上阳景急速赶到林白身前停下。道友，可否先放下我这位族人？既是切磋，只决高下，不分生死。哦，你谁呀？在下上阳世家现任家主上阳景，奉族内金丹老祖之命带他回去。另外，为感谢道友助我上阳家解决大力神柱，原封上获利。吓我呢？你家金丹老祖就不在家里？开玩笑的，我虽然是蛇，却也讲究，从不吃人，否则周围那些围观者一个也跑不掉。林白冷冷环顾四周，超凡者们顿时胆寒，纷纷逃走。自然知晓道友与众不同，绝非寻常妖兽。这谢礼我能自选吗？可以，但需在我上阳家接受范围内。100头4级异兽如何？道友莫玩笑，4级异兽，我上阳家一头也没有。不可能吧？上阳世家这么多年一头异兽都没有，我不信。千真万确，未骗道友。那10种4、5级的超凡注释药剂总有吧？我上阳家乃武道正派，怎会有此邪物？林白放下上阳八，算了，这个没有，那个也没有，上阳世家也不过如此。你们走吧，谢礼不必了。多谢，还未请教道友名讳，叫我白先生即可。好，白先生，我们也算不打不相识，但我上阳世家言出必行，谢礼还是要奉上。上阳景大手一挥，一本金色书册悬浮林白面前。储物道具，世家果然有底蕴。此书名为《太虚化龙诀》，
乃我一处水底洞府所得，应是妖类功法，与我无用，赠与道友，权当交个朋友。你就不怕我修炼成了，真的化龙了，灭了你4大世家？一来觉得道友不会如此，二来我上杨家这点底气还是有的。既然如此，谢过上杨家主了，告辞。上杨景与上杨八迅速离去。唐怀远上前恭敬道：“不愧是白先生，竟能击败世家之人。只是一个世家弟子而已。白先生，此次拍卖所得6种4级超凡注射药剂，10种3级超凡注射药剂已在那节被您收走的车厢内。至于4阶超凡道具魔多之戒，在我这。”唐怀远奉上一个盒子，里面装着魔多之戒，林白把它收了起来，然后吐出一个玉瓶。这是先天造化丹。原来那大力神主就是拍的此丹的神秘人。这东西对我没用，等回天水市给你。现在我先保管，你太弱，别又被抢了。这如此珍贵之物，白先生竟要给我？怎么不想要？要。多谢白先生，此恩永世不忘。空话少说，给你也是有条件的。白先生尽管吩咐。找些绝对信任的人，用今天拍卖来的那些超凡注射药剂，把他们改造成超凡者。最好是你唐家信得过的弟子，再以我名义组建一个势力。这一战之后，挂我名头，应该无人敢惹。我回来办完事，又要出远门了。你们在东大陆发展壮大即可。明白。其实许多天赋平平的弟子早有此意。不知这势力叫什么名字？龙宫。龙宫。白先生，您这是要重铸龙宫？白先生究竟是何来历？龙族回归，要变天了。没错，龙宫，但前期不能招摇，表面称天河水府就行了。你们是天水市的人，天河水府这名字很合理，待时机成熟再证明。好，我唐怀远定不负白先生期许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返程吧。真羡慕你们能坐高铁飞机，而我得自己爬回去了。林白说完，转身离去。铲屎的，你主子回来了。白银联邦某处高科技地下基地，泰坦组织总部，核心研究员明泽教授正伏案研究湮灭巨蜥。请进。明泽教授，新传回的视频，疑似新的准泰坦级异兽出现了，地点东大陆帝都。哦，这周第3头了，异兽活动越来越频繁。你先出去吧。蛇类异兽吗？这白蛇在说话，而且不是学蛇，是真真正正像人一样说话。天啊，这蛇的智慧太高了！拥有人类智慧的强大异兽出现，人类还有活路吗？我们现在的研究又还有什么意义？马上召开研讨会，我们要给这条新出的准泰坦级异兽重新排名，可能要改变整个世界的格局了。林白一路向南，光明正大，沿途成为奇观，网民热烈讨论，官方严阵以待，疏散群众。白蛇到哪里了？有人员伤亡吗？刚过中阳市，除个别吓死和碰瓷冻死的，白蛇未主动伤人。他似乎在赶路，目的地疑似天水市。继续盯着，别招惹。看来他确实不一般。泰坦组织内，明泽教授正主导关于白蛇排名的激烈讨论。教授，我认为他就是之前的白王，体型虽巨变，但细节吻合。好，命名沿用白王。至于排名，我建议排在老山龟之后，异兽榜第13位。什么？第13？超过贝加尔湖水怪？这太快了吧！他展现的能力之多之强，击败顶级6级超凡者。更重要的是，他给我的感觉不像异兽，而像一个人。他配得上这个位置。泰坦官网更新，白王跃居第13位，全球震动。白王牛逼，白王放心飞，白丝永相随。凭啥超贝加尔湖水怪？体型小多了。体型有个屁用，让他们打一架，白王稳赢。泰坦组织水平就这样，还不如我排得准。2天后，天水市郊外，天水市，你的白王回来了。天水市如临大敌，全城静默。林白穿过空城，来到曾到过的 CBD， 发现竟有2人在加班。怎么不放假吗？是的。万恶的资本家啊！那我做主，你们可以下班了。老板有意见，让他来找我。我叫白王，不用谢。事后，林白来到了林若雪的小区，正好看到她在阳台。小白，我就知道。知道什么？知道你有一天会说话的呀。为啥？因为我前世救了你呀，你来报恩啊，是不是？是你个大头鬼啊！铲屎的，跳上来！可这里是7楼呀。怕啥？站在你面前的是异兽排行榜第13名，风雷与水流的掌控者，白娘娘化身，准泰坦级异兽，白王是也。哈哈，我不管，我就叫你小白，哪怕你是泰坦级异兽，我也叫你小白。林若雪稳稳落在巨大的蛇头上，俯瞰着整个小区。知足吧，你是有史以来第一个能在本蛇头上的人。哦，也是啊，哈哈。就连传说中堪比仙人一样的上阳世家的绝世高手，都不是我家小白的对手。
林若雪啊，林若雪，你咋这么厉害呢？谈笑间，林白默默对林若雪使用了洞悉。不错啊，林若雪，在本蛇离开的这段时间，练功很是刻苦啊。这么短时间晋升后天，可喜可贺。那是，我养出来的儿子都已经是6级超凡者级别的存在了。新的风暴已经出现，我怎么可能停滞不前？我这次帮你搞到了一套4级的超凡者注射药剂，你现在的实力还是太弱了。1级的超凡者在如今这个世界难以自保。等到了唐家，我把我的计划和你们讲讲。如果不出意外，你应该可以在1到2年的时间内成为4级超凡者。那样，即便是在超凡者世界也能称的强者，起码自保有余。什么类型的超凡注射药剂？一种狐类异兽，4为火灵狐。无狐狸吗？那我以后岂不是变成了狐狸精？狐仙，狐狸精不好听。所以我会长出狐狸耳朵和狐狸尾巴吗？1个星期后，唐家后院，唐怀远突破至先天境界。白先生，唐老头子，我终于突破到先天了，先生大恩大德，老头子无以为报。进入先天的感觉如何？很好，和后天是完全不同的2个层次，怪不得都说先天之下皆为蝼蚁。你施展一下你的先天真气。好，我唐家祖传的混元功虽比不上4大世家那种绝世神功，但在先天武学功法之中绝对也是一流的。混元真气温和冲正，以柔克刚。唐怀远身上浮现乳白色光晕，散发梦幻般的白色烟霞。不错不错，用你最强的攻击打我。这不太好吧，白先生？唐怀远的掌力狠狠唐怀远手都麻麻的了，但强装镇定。不错，可以了，起码我有感觉了。这个先天造化丹确实奇妙，居然连你都能轻而易举的突破到先天境界。唐怀远掏出身体的另一颗丹药递给林白。白先生过奖了，这另一颗先天造化丹物归原主。我要这个东西何用？你留着吧，可以给你孙女，她不是后天巅峰了吗？那就多谢白先生了。不过新月刚入后天化境，还需巩固，这丹药我先替他保管。先生让我找的那些愿意接受异血者改造的人选，我也找到了，都是我唐家武道天赋一般但心智可靠、绝对忠诚的弟子。你去把那些准备接受异血改造的弟子叫过来。林若雪穿着睡衣打着哈欠走来。你们在说什么呢？林若雪，你想好了吗？要不要注射超凡注射药剂？想好了，早就想好了。那好，不过你得晚一点接受改造，我先看看其他人改造的过程再说。唐怀远带着15名紧张不安的唐家弟子回来。白先生，这些弟子我带过来了，一共15人，你们还不来拜见白先生？怎么一点眼力见都没有？记住，没有白先生，就没有你们的超凡注射药剂，就没有我唐怀远的先天，更没有如今的唐家。拜见白先生，拜见白先生。好了好了，别拜见了，我不喜欢这一套。放心，我是好老板，很人性化，很会关心员工的，不会让你们加班的。开始吧。西大陆私人庭园。啧，这西洋的酒喝起来真一般，还真是怀念以前的仙家零酒佳酿啊。对了，腾云神主，我们的计划怎么样了？回禅主大人，计划差不多了，预计1年后，第一批27年禅灵即将出世，到时候整个白鹰联邦的区域都将回归金蝉老母的极乐家乡。不错，在我不在的这段时间，你们表现都不错。等主上降临之时，便是你们位列金蝉神榜之时。到时候别说是金丹，就是元神，也不是不可能。都是禅主您老人家英明。什么血族始祖，什么恐怖魔狼，什么五色龙神，对于神通广大的无主来说，不过是蝼蚁一般。如果不是这3位背后支持，这所谓的威廉古堡又怎么能这么快发展起来？还有那狗屁4大世家，山中无老虎，猴子称大王。禅主您老人家不知道，在您不在的这段时间，我们这些人可是被这些势力害得好惨。无妨，修后的马蚱让他们再蹦跶一段时间而已。灵气虽然已经复苏，但是群星尚未变化，待到群星坠落，万物覆灭，才是异度降临之时。但是那些被困在旧日星河之中的他们坐不住了，一尊尊无上存在的目光开始注视到这边，他们都开始妄图干扰这个世界了。血族始祖、五色龙神、恐怖魔狼，只不过是末法时代中的几个较为活跃的存在而已。在上古时期，他们就已经开始布局。与此类似的，还有苍白之塔背后的那位知识先驱。这些西大陆的所谓的神明，他们在旧日星河的浅层，所以才能如此大程度的干涉这个世界。
而如主上这般强大的存在，都盘踞在旧日星河的深层，想要干涉这个世界，耗费的代价太大了。不过前段时间主上刚刚降下神谕，您是说您又可以重新沟通上五主了？没错，主上告诉我，血族始祖、恐怖魔狼还有五色龙神这3个家伙似乎在搞事情。不过没关系，不破坏我们的计划就可以了。毕竟我们主要敌人还是4大世家以及世家背后的那些人，封印本产主500年之仇，不得不报。那4个老东西不讲武德，4个打我1个，还被我打伤1个，如今都已经灰溜溜的回家了。我恢复到全盛时期也只是时间问题而已。在此之前，你们务必多多搜寻洞天出世的消息，寻找一些上古炼器士的丹药或者其他天材地宝，助我恢复功力。说到这个，前段时间大力神主的魂灯灭了，他去东大陆混进了宝清拍卖行，为主上拍卖得到1枚先天造化丹，回来的路上牺牲了。这一代大力神主适合修为先天中期，莫非是4大世家出手了？并不是，是被一条巨大的白蛇妖兽给杀了。哦，能轻而易举的杀了大力神主，想必也是6级妖兽了。没错，现在这个妖兽被泰坦组织列入了异兽排行榜第13名。真是废物，这点事也办不好。你看看教里面现在还有没有合适的人选，换一个人顶替大力神主。我们现在急缺人手，你也想办法多去招揽一些5级、6级的超凡者来。一条小蛇居然敢肆无忌惮的杀我的人，你找个机会把他抓回来，正好我胯下也缺一个威风凛凛的坐骑，对付一只6级的小蛇，应该不需要本产主亲自出手吧？当然无需您出手，不过区一条6级妖兽而已，不进入金丹的境界，我是不会去找他的。开玩笑，那可是排名第13的准泰坦级异兽，还打败了和自己不相上下的上扬吧。林若雪靠在林白身上，小白，你是不是又要离开啊？没错，等确定你成功融合了4尾火灵狐的血脉之后，我应该会离开一段时间。至于去哪里，暂时还没有想好，不过大概率是岛国。小白，你要是找别的异兽打架，千万要注意安全啊！每次在别人的录像或者视频里面看到你的消息，你不是在打架，就是在去打架的路上。得，我会注意的。等我离开后，天河水府就靠你和唐怀远了。希望等我下次回来的时候，天河水府能够更大更强，你也成为一名真正的4级超凡者。放心吧，没问题，你一定要平平安安的回来。